面前有2张牌，一张牌上面写的是生，而另一张牌上面写的是死。抽到死则会失去生命，抽到生你就可以获得100鬼币。只因这是一个双人宿舍求生游戏，每个人会根据人际关系匹配一名室友进行双人求生，而你的室友竟是学校出名的校花，但你并没有心思搞事情，因为宿舍每天需要缴纳10个鬼币作为房租，如果拖延宿舍房租超过3日，那么将会随机处死1名该宿舍的玩家。每个宿舍每天默认获得1枚鬼币，并且如果和室友幸福度越高，那么一个宿舍所需要缴纳的房租越低。另外，每到晚上公寓楼中还会刷新鬼怪，不过部分幸运儿会在开局获得天赋。了解完各种规则后，你望向室友苏黎月，根据游戏规则表示组队是按照人际关系进行匹配，自己是个孤儿，在学校也是个小透明，为何却能和校花匹配到一起？随后你向苏黎月伸手自我介绍，我是顾凡，很高兴认识你。此时你们的耳边再次出现提示音，恭喜玩家顾凡获得 S 级天赋诡异隐身，选择隐身后鬼怪和玩家将看不见你也摸不着你。你顿时有些惊喜，隐身后看不见也摸不到岂不是无敌了？不过你再仔细一看介绍，你才反应过来，备注隐身状态无法动弹，且每次隐身时间过长自身的生机也会逐渐消失。而苏黎月也获得了 S 级天赋灾星，如果玩家被任何鬼怪或伤害作为目标，那么可以将目标转移为方圆1公里内其他玩家，但转移目标死亡后，鬼怪和伤害将仍有可能以玩家为目标，备注使用次数不限。看完苏黎月的天赋介绍后，你发现自己的天赋简直就是垃圾。随后你们将目光转移至聊天频道，发现有的玩家天赋是永久产权，永远不需要交房租，但每天获得的鬼币减半；有的更容易补充体力，但代价是失去味蕾。了解完大家的天赋后，你们打开了生存手册，映入眼帘的第一则消息就是请尽快制造宿舍大门。第2，没有玩家的房间为鬼怪或物资房间，每隔1天里面的物资和鬼怪将会重新打乱，并且每当一个宿舍没有活人后，也将成为鬼怪房或资源房。看完生存手册后，你将目光朝向了空荡荡的宿舍门，1级宿舍门建造要求木材石。随后你立马对着苏黎月说道，我们现在一起出去收集物资怎样？你十分需要苏黎月的天赋，可苏黎月听后心里极为后怕，毕竟游戏提示有的宿舍有鬼怪出没，但很快苏黎月露出坚定的眼神，如果在白天不收集物资，晚上也会必死无疑。好，我跟着你。随后你们小心翼翼地来到走廊，而对门的2名女生害怕地看着你们，你并没有理他们，而是在心中默数自己所在的7楼有几户房间，最后发现7楼一共有10个宿舍，没有大门的宿舍一共有4间，那么这一层楼就只有8个玩家，而根据游戏提示，整个公寓一共有80个玩家，这也就意味着有些楼层可能没有玩家。正在你思考时，一对中年妇女在走廊上死死地盯着你，你立马靠近苏黎月耳朵轻声道，苏黎月，如果等会有怪物盯上你的话，你直接发动天赋让鬼怪去追那对夫妇。苏黎月浓重地点了点头。随后你们打开房间门，发现里面有张桌子，桌子上则有一把冒着黑光的匕首，鬼气匕首，蕴含一点鬼气的匕首可以刺伤鬼怪，也可以分解成木制品获得木材，品质普通，价值50鬼币，耐久度100。正当你们惊喜是好东西时，那对夫妇中的男子立马来到跟前开口，小伙子见着有份，你获得了什么能给我看看吗？你二话不说就将匕首掏出来对着他的胸口扎了过去。中年男子吓了一跳，立马退后。你挡在苏黎月面前，冷冷地看着对方，这是我们冒着危险找到的，不可能给你。吵闹声立马吸引了其他玩家的注意，见此中年夫妇只好离开去别的房间。随后你拿着匕首看向了身旁的桌子，可以分解木制品获得木材，那桌子也算木制品吧。随后你蹲下来拿着匕首割掉了一条桌子腿，获得木材5。与此同时，中年夫妇来打开了隔壁的宿舍门，突然里面伸出一只青色手臂，瞬间将中年男子的头颅捏碎，旁边的中年妇女吓得大声尖叫，而一旁的你们也出了一身冷汗，因为整个过程3秒都没有。此时公寓中播报了一条消息，第一个死去的玩家为江姐，请各位玩家注意，若想确定宿舍门内有没有危险，可以选择先敲门，说不定会有奇效。你在听完播报声后立马向苏黎月道歉，对不起苏黎月，如果我们开的是709的门，以我们的反应能不能使用天赋躲过攻击都不清楚。苏黎月虽然脸色苍白，但是连忙安慰，没关系的顾凡，没有你说不定这把匕首我们还拿不到。思考了一下，你紧紧握着手里的匕首来到了709门的面前。顾凡，你做什么？里面可是有鬼的，不怕危险吗？在众人惊讶的目光中，你礼貌地敲了709号的门，只见门后面传来巨响，但门并没有打开。原来如此。然而此时一旁的中年妇女愤怒地盯着你，你为什么见死不救？你明明有那个奇怪的匕首。你拿起手里的匕首再次看向其他人，哦，你说这个凭什么呢？你的语气带着嘲讽。说完，你再次拉着苏黎月的手来到710的门前。顾凡，这次我来吧。苏黎月将你护在了身后，小心翼翼地敲了门。他脸色煞白，貌似十分害怕，但他自己知道如果一直靠顾凡是不可取的。这次门后并没有发出任何动静。打开门后，里面有一张单人床，而床下不仅有7份木材，还有一个宝箱，获得鬼币3，木材3，面包2。最终你们将木材全部搬回了宿舍，再消耗10份木材建造了宿舍门。此时你们2人的资源为鬼币4，木材7，面包2，以及一把鬼气匕首。食物有了，还需要水。你看了一下一旁的厕所，发现厕所是传统的蹲坑，并没有冲水箱。最后你发现房间里可升级的只有厕所床和宿舍门，并且只能将宿舍提升至2级才能升级。此时生存指南发出了更新的消息，相信你们已经建造好了宿舍门，并对整个宿舍有了初步的认识。1级宿舍每天能够产出1鬼币，但需要消耗房租10鬼币。2级宿舍所需的房租更多，因此不到万不得已请不要升级宿舍。如果
缺乏食物和水源，可以来到公寓1楼。你很好奇公寓1楼能有什么东西。随后你们在群里得知1楼有办法获取鬼币，但透露消息的玩家不愿意在群里说清楚，你只能对着苏黎月说道：“我下去看看1楼究竟有什么，我陪你一起。”苏黎月站起身准备跟随你，可来到走廊后，苏黎月瑟瑟发抖，只见中年男子的尸体竟然直接在你们眼前消失了。我们下去吧。显然你对这个世界发生任何事都无动于衷，现在最重要的就是冷静思考。你们来到楼道后碰到了2名壮汉，他们同样也是因为群聊的内容想去1楼看看。此时苏黎月紧紧地抓着握着匕首的你，一时间楼道内气氛有些紧张。小兄弟，你们不要紧张，你们也是前往1楼的吧？小虎，不要浪费时间。另一个大汉连忙拉着他走了下去。慢慢的又有几名玩家加入到你们的队伍。等来到1楼后，加上你们一共有10名玩家。1楼很宽阔，同时大门的2旁还有2个类似便利店的建筑，一个牌子上写着鬼币商店，另一个牌子上写的则是鬼币游戏。鬼币商店进去之后可以使用鬼币兑换面包、水以及木头和石头。你觉得你实力够强大，可以抢劫里面的物资。鬼币游戏进去之后可以和里面的主人玩小游戏，游戏赢了获得鬼币，游戏输了失去鬼币。没有鬼币可以用自己的一个器官代替。若是你觉得你实力够强大，可以抢劫他的鬼币，新增的获得物资和鬼币的途径吗？你暗暗想到。可这时一个身着西装的男子站了出来，我先来，我刚好有一个鬼币，我想要看看里面的鬼币游戏究竟有什么。可不到5分钟，西装男子一脸难堪的出来，里面有3种游戏可以选，问答、骰子和生死。其中骰子是你和对面那个鬼投骰子，要是点数大就获胜获得一个鬼币，点数小就必须得给那个鬼一个鬼币。问答就是对面会问你一个问题，而你的回答必须是正确的才会给你鬼币，办错不错的话不会获得但也不会失去。这好像也不难啊。那最后一个生死呢？队伍中一名男玩家好奇地问道。生与死是里面的鬼怪会给你2张牌，有1张牌是生，有1张牌是死。按照规则抽到死之后就会死，抽到生之后会给你100个鬼币，并且每当有玩家抽到1次生，就会在2张牌内增加1张死牌。同时每个玩家1周只能抽1次生牌。西装男有些恐惧说道，很显然是对生死这个游戏感到害怕。我选择的是问答，结果那个鬼问我一道高考数学的压轴题，我都已经大学毕业那么久了，根本不会好吧？高考数学题你认真的吗？听闻那高中生有一种很想去试试的冲动。随后越来越多的人在鬼币游戏门前排队，你和苏黎月也在其中。顾凡，你说等会我们选什么游戏比较好？苏黎月好奇问道。而你在想，如果自己玩生与死时选到了死的牌子，被那个鬼怪攻击的时候是否可以选择隐身？按照隐身的天赋描述，貌似隐身的时候身体也处于虚幻，可以规避鬼怪的攻击。如果是这样的话，岂不是有1半的概率获得100鬼币，1半的概率不会遭受伤害？此时你将自己的想法私信给了苏黎月。苏黎月惊讶地看着你，这太危险了，顾凡，万一赌错了你就会死。你说的不错，但是这个赌博很值得冒险。如果我没猜错的话，接下来想要在这所公寓宿舍里好好生存，那就会经历一个又一个赌博。放着强大的天赋不去用，这是浪费。听着你的回答，苏黎月有些哑然，随后他又默默想到，自己的天赋可以转移鬼怪的目标和受到的伤害，那如果在抽到死牌子的时候，自己转移到其他人身上，岂不是可以活命吗？不行不行，这不是杀人吗？苏黎月摇晃着小脑袋，大不了选择问答，哪怕答错了也只是失去1枚鬼币罢了。很快就轮到苏黎月。苏黎月进去后发现对面的椅子上坐着一个骷髅头，他紧紧盯着苏黎月，让苏黎月感到一阵头皮发麻。玩家苏黎月，问答：骰子和生与死，请选择你想和我玩的游戏。我选择问答。请问这个世上有鬼吗？苏黎月顿时有些懵逼，面前不就是能够说话的鬼吗？有鬼！恭喜玩家获得鬼币。他没想到问题居然这么简单。很快轮到你再次进去。玩家顾凡，问答：骰子生与死，选择你想和我玩的游戏。你并没有直接选择游戏，而是问了一句：如果我选择了生与死，并且选到了死的牌子，那你会用什么方式攻击我？如你所想，骷髅头并没有回答。我明白了，我选择生与死。说完后，你的面前瞬间出现2张卡牌，你没有犹豫，直接选择了左边一张死牌。你瞬间慌了，还真这么倒霉。随后骷髅头瞬间向你冲过来，你连忙发动天赋诡异隐身，下一秒你全身变得僵硬，周围变成虚幻之色。只见骷髅头立马停住，随后又返回座位。你眼里闪过窃喜，这是不是代表逃过骷髅头的追杀了？随后你将自身的隐身状态慢慢解除，突然一股怪力将你推了出去。苏黎月看到你出现后，立马松了口气。顾凡怎么样？等会私信告诉你，失败了，不过却没事。你摇摇头，很显然现在人多眼杂，大部分玩家都注视着自己。苏黎月点点头，提议道：去看看这个鬼币商店吧，说不定有我们需要的东西。你们走进商店，发现货架上只有食物、水源以及木材和石头，其中食物、水、木材都是1枚鬼币一个，石头则是2枚鬼币一个。而目前你们2人一共有5个鬼币，由于先前还获得了2个面包，不缺食物，最后你们只购买了1瓶矿泉水。吃饱喝足后，你们继续回到宿舍楼收集物资。一旦碰到里面的怪物攻击，你就使用隐身直接规避伤害。一天下来，你们收集的鬼币已经有了17个，还有木材40个，石头10个，2个棉花和1张图纸。直到傍晚6点整，宿舍突然出现广播：注意，还有5分钟天黑，请所有玩家天黑之前回到宿舍，昌鬼将在夜晚出现。你也有些紧张，手里紧紧握着鬼泣匕首，通过木门的猫眼看着走廊。你发现对门
那对女玩家依旧蜷缩在角落，而且他们也没有造门。看到你的身影，他们起身来到你的门口。其中的高个子姐姐连忙问道：“大哥哥，你能不能收留我们？我们不想死。”你没有开门，而是冷声问道：“你们白天干什么去了？”那两姐妹哑然不知道该说什么好。大哥，我是女大学生，你愿意放我和我妹妹进来吗？我可以陪你。那姐姐继续说道。苏丽月本来还犹豫要不要劝你放他们进来，听到这句话顿时打消了一半的念头，而且她肚子有点不舒服。如果4个人待在一个宿舍，厕所味道得多大？不用了，有这心思不如去趁着这最后几分钟的时间去探索一间宿舍。你没有犹豫，直接拒绝。开什么玩笑？这种情况还陪睡，真是找死！而且自己身边又不是没有女人。苏丽月无论颜值还是身材都是顶级的存在。就在这个时候，夜晚已到，昌鬼降临，部分昌鬼会选择前往人数超过2的房间进行挠门。宿舍门被挠破，昌鬼将闯入宿舍内，人数越多，昌鬼挠门的数量和时间越多。请不要随意将自己的宿舍分享给别的玩家。你脸色一变，还好自己没有让对门的姐妹进来，要不然宿舍门就被挠没了。同时你还注意到那名中年妇女的宿舍门已经建造好，这么说来她一个人的宿舍反而是最安全的。此时苏黎月捂着肚子，脸色有些不太好。昨天是疯狂星期四，她刚好炫了40个黄金鸡块。不凡，我昨天吃坏肚子了。你有些无语说道。我可没有纸巾，自己用手，难不成你还想让我帮你？你用奇怪的眼神看着苏黎月，苏黎月简直欲哭无泪，捂着肚子冲进了厕所。而此时昌鬼已经开始一步步向走廊尽头走来，那姐妹俩不断用手敲着那对情侣宿舍的门，但那对情侣没有放他们进去。就在他们想要继续哀求的时候，一个全身皮肤灰色的生物站在了他们的旁边。下一刻，姐姐的脑袋瞬间被扭了下来，妹妹一边叫着一边来到708中年妇女的房门口。只见中年妇女突然开门将妹妹拉了进去，只剩下走廊上昌鬼啃噬骨头的咀嚼声。此时苏黎月从厕所出来，顿时房间一股味道，她带着歉意看着你，满脸的尴尬之色。不是她不卫生不愿意冲水，而是因为实在没有水。苏黎月就连手都没有洗。顾凡刚刚出事了吗？同时怪物还在走廊上不断晃动。按照游戏系统的规则，今天夜晚做鬼的杀人规则就是按照宿舍内的人数，超过2人就会被他挠门。而第7楼的宿舍现在都是2人，所以他在检查了好几遍后，只能慢悠悠的离开。同时在昌鬼靠近的时候，你也探查到了昌鬼的信息。昌鬼爱好吃人，身材高大，最低等的鬼物之一，蕴含鬼气的武器有可能伤害到他。你眼前一亮，蕴含鬼气的武器可以对其造成伤害。如果真的是这样，那岂不是自己有着对抗昌鬼的手段？要不要隐身去干掉这个昌鬼？这样会不会获得奖励？你内心很是犹豫。不过要是不止一个昌鬼的话，那就完蛋。很快来到了第2天早上6点，恭喜剩余玩家活过第1天的数量超过60人，应在全公寓内的剩余人数排名为30%以上。为嘉奖10086公寓的玩家，所有玩家请在3分钟内在以下的奖励选择一项，奖励1免除第1天的房租，奖励2可以免疫被鬼怪攻击1次，持续时间24小时，奖励3获得1把普通武器，注普通武器无法对鬼怪造成伤害。你眼里闪过惊讶，这是什么意思？每个玩家都可以在这3种选项内选择一个奖励吗？公寓之间和公寓之间难不成也互相竞争？难道一开始每个公寓的人数都是固定81，还是说这按剩余玩家都比例？你好奇想到。随后你想了想，首先排除第1个选项，自己有把握在鬼币游戏那里1周可以保底获得100，另外自己的隐身天赋可以无限免疫鬼怪的伤害，那么第2个也没用。最后你选择了第3个奖励，奖励和奖励2应该是所有玩家选的最多的，那么选奖励3绝对有优势。顾凡，我选哪一个？苏黎月突然问道。你这个时候才反应过来，一个宿舍有2个玩家，一个玩家选择免除房租，另一个玩家选择其他奖励就行。随后你摇摇头，咱俩都选择武器，因为危险不止于鬼怪。你们选择奖励之后，耳旁再次响起提示声，获得1把消防斧和1把菜刀。此时游戏系统再次出声，玩家请注意，求生第2日有3个变化。变化1，昌鬼数量变多，鬼气增强，需要2级宿舍门才可防御。变化2，出现鬼币多人游戏房，组队至少需要4人以上8人以下，所有玩家1天只可以玩1次。变化3，杀死其他玩家可获得对方的1半物资。提示结束后，你再次拉着苏黎月前往鬼币游戏。玩家顾凡，问答骰子生与死，选择你想和我玩的游戏。生与死。很快骷髅将2张牌给到你，这次你抽到的是生牌，获得鬼币100。出来后你心想，其实苏黎月也可以去玩一波，就算抽到死牌，他只要发动天赋让骷髅头攻击其他玩家就行。但是这种事情苏黎月肯定不愿意去做。等等，你突然貌似找到了个 bug， 攻击其他玩家可以，那是不是攻击自己也可以？自己只要选择隐身就可以躲避这次攻击。如果选择攻击自己而不是别人，那么苏黎月就一定愿意。李永恒苍白着脸，语气充满了愤怒。柳文燕想了想，如果我没猜错的话，根据柳文燕的解释，李永恒瞪大双眼。你说什么？顾凡已经获得了8个钥匙碎片了。想到刚刚顾凡伸手伸入电锯鬼的口袋，一时间李永恒想到了什么。是的，这也只是我的猜想，不然为什么那2个狗男女这么自私？怎么可能会大胆的赌究竟是不是真钥匙？与此同时，顾凡这边将第2把钥匙合成插入了宝箱内。苏黎月在一旁祈祷，天灵灵地灵灵，来一个好的装备，干死电锯鬼。优秀中品宝箱。看了一眼宝箱的介绍，顾凡直接打开。令人震惊的出现了，优秀中品宝箱和上次的优秀下品宝箱打开不一样，这次打开居然直接金光闪烁。哇哦，金色传说！苏黎月瞪大双眼，夸张的感慨道。金光闪烁过后，耳旁响起3道提示音，获得鬼气手枪乘1。鬼气手枪能后发射鬼气子弹，对红衣厉鬼级别以下所有的鬼怪造成巨大的伤害。品质优秀极品，价值2500鬼币，耐久度100，发射一个子弹消耗10点耐久度。
鬼气子弹乘5，鬼气手枪所专用的子弹极其珍贵，用一颗少一颗，蕴含100点鬼气，品质优秀极品，价值500鬼币。鬼仆卷轴乘1，使用鬼仆卷轴可召唤一只鬼仆，鬼仆实力初始为最低等，可使用鬼币、人肉、人血鬼怪尸体喂养成长。鬼仆忠诚度初始为100，3日不喂养将会逐渐降低忠诚度，忠诚度降低为50以下将有被刺风险。品质优秀极品，价值3000鬼币。看到鬼枪以及鬼仆卷轴的介绍，顾凡瞪大了双眼。这个优秀中品的宝箱真的能够爆出3个优秀极品的宝贝吗？一时间，顾凡有些受宠若惊。不过很快，他就想起来了优秀中品宝箱的介绍。当时，优秀中品宝箱和优秀下品宝箱的介绍之中，都有着和开箱者的运气有关。顾凡，咱运气真好，这一下可以解决掉电锯鬼了，说不定还能够获得那把电锯。苏黎月高兴地大喊道。顾凡点点头，是啊，看样子这生存游戏还是得多多参加才行，参加的越多，获得的宝箱越多，越容易开出好东西。随即，顾凡刚想使用鬼仆卷轴，楼道走廊上的密密麻麻的脚步声传来，电锯鬼和4只鬼仆都已经到了，该做个了断了。顾凡手握鬼气手枪，目不转睛地看着楼梯，直到电锯鬼拖着电锯首当其冲地出现在跟前。顾凡毫不犹豫拿出鬼气手枪，正准备开枪。电锯鬼不知道是感受到了什么危险，还是直觉，连忙站着不动。可是半天鬼气手枪也没有冒出子弹来。一旁的苏黎月连忙提醒顾凡，你还没有装上子弹。顾凡有些尴尬，他连忙装上一颗鬼气子弹，拉开保险栓，对准电锯鬼准备开枪。电锯鬼怒吼一声，却听见砰的一声，他那巨大的脑袋碎裂开来。虽然顾凡是个菜鸟，根本不会用枪，可是没办法，那电锯鬼的身躯太大了，想不打中都难。他那巨大的身躯倒在地上，跟在后面的4只鬼仆呆愣在原地，缓缓消散。本身那4只鬼仆就是电锯鬼的家人，电锯鬼因为怨恨，将自己的妻子和3个没有血缘关系又互相不是同一个爹的孩子给炼制成了鬼仆，所以当电锯鬼死后，那4只鬼仆当然消失不见。苏黎月站在顾凡的身旁，感慨了一句，其实那3个孩子也挺可怜的，罪魁祸首是他们的妈妈。顾凡没有理会，不去纠结这些事情，他捡起电锯鬼手里的电锯，拿在手里。鬼气电锯，电锯的刀片上沾染怨恨，说不定可以用来割开背叛者的身躯，蕴含56点鬼气，品质优秀中品，价值700鬼币，耐久度43，耐久度只有这么点了，难怪价值还没有鬼枪高。顾凡语气有些遗憾，这很显然，本来他对鬼气电锯充满了厚望，结果嘛，可想而知，因为这一整局电锯鬼一直在使用鬼气电锯，所以才导致耐久度也只有这么一点点。此时，顾凡又有了突发奇想，这电锯鬼如果一直使用鬼气电锯，那是不是代表再过几个小时，这鬼气电锯将没有耐久度了？不过耳旁的提示声很快打断了思绪。游戏室外生存，地点阳城移动宅院，玩家胜，初始玩家为8人，剩余玩家为8人，游戏时间2小时45分钟。检测到电锯鬼死亡，游戏时间在3小时内，8人大获全胜，每名玩家获得250枚鬼币。宅院正门和后门已打开，请在15分钟内离开此地，否则将永远留下。走吧，顾凡，该回去了。现在已经下午4、5点，太阳准备落山。顾凡本来还想一天外出2次的，现在看来大概率没机会了。到了夜晚，外面将更加恐怖，也不知道鬼气生存令有没有用。等等，貌似鬼币游戏好像没有说明不允许在晚上玩游戏吧？将想法告诉苏黎月后，苏黎月竖起大拇指，别的玩家大晚上都躲在宿舍里，就你还想玩游戏？你是这个？顾凡白了一眼苏黎月，我这不是想着早点完成外出3次的任务，然后赶紧升级宿舍吗？宿舍里的人越来越少了，也不知道到时候只有寥寥数人之后会发生什么。苏黎月点点头，行，等回宿舍吃顿饭，咱可以考虑晚上试试。反正现在咱们也强大了，好几把鬼气武器。几人先是会合，顾凡看着足足有5人缺胳膊断腿，一时间感慨万千。他不清楚为什么明明游戏结束了，5人的断肢依旧无法恢复。苏黎月更是不敢去看，虽然导致他们变成残疾人的缘故是因为电锯鬼，可是这也有苏黎月使用天赋来坑害其中1人的原因。我的腿啊！李永恒被柳文燕搀扶着，欲哭无泪。他失去了一只大腿，受了重伤，而顾凡却满载而归。毫无疑问，顾凡击杀了电锯鬼，是因为开启了宝箱，获得了里面的宝贝。这种不平衡的待遇让李永恒内心怨恨至极。其实不只是李永恒，其他玩家也多多少少有点羡慕顾凡。李永恒很快忍耐不住，酸溜溜地说道：“顾凡，想必你从宝箱内获得的宝贝不错吧？要不然将其分了，这样也公平。你们说是不是？”李永恒本以为自己这么说一定能够得到其他玩家的支持，却没成想到另外那4名玩家没有附和跟随。这4个人都站在了顾凡身边，虽然羡慕顾凡，却不会说要分走宝箱的东西。第一个就是被救下来的刘月。刘月第一个遭遇电锯鬼，顾凡二话不说救助刘月的行为让他内心生出感激。杨云和李萌萌不必多说，他们一大半时间都苟在水井里，后面才被鬼仆找到。
其他玩家前段时间都在寻找钥匙和宝箱，吸引鬼怪的注意，他们两个却苟着，当然有愧疚感。最后就是陈凯了。陈凯虽然没有认定顾凡为大哥，但是却也知道了是顾凡获得了最后一个钥匙碎片，最终才能够胜利，所以陈凯肯定不会背刺顾凡。刘月皱着眉头说道：“李永恒，现场不只是你没有了腿，顾凡既然找到了宝箱和大部分碎片，又冒险获得了最后一个碎片，宝箱理应是他的才对。不错，而且顾凡也救了我们，如果没有他带领，恐怕我们早就团灭了。”杨云补充道。看到这一幕，李永恒傻眼了。刚刚他才得知柳文燕对苏丽月天赋的猜想，本以为自己这么一说，其他玩家都应该向顾凡发难才对。可是，为什么大家都向着顾凡？这不公平！你们知不知道究竟为什么会这样？那顾凡和苏丽月的天赋，柳文燕连忙捂住李永恒的嘴巴。算了算了，嗨嗨，顾凡大佬，我男朋友他受不了失去大腿的打击，所以他才会这么急，还请见谅。顾凡面无表情看到了全部过程，苏丽月更是不敢出声。要说他没内疚是不可能的，只是没办法，死道友不死贫道，自己和顾凡绝对不能出事。走出宅院，顾凡才缓缓说道：“李永恒，如果你觉得我和苏丽月的问题很大，你大可以不用和我们组队，最起码到最后面我们都还活着，不是吗？”听闻李永恒也不再说什么，他无法反驳，眼里闪过一抹复杂和愤怒。路上，天空的太阳缓缓落下，顾凡和苏丽月领头，陈凯背着刘月，柳文燕背着李永恒，李萌萌和杨云互相搀扶。各位，速度加快，你们也不想晚上6点之后回到宿舍吧？因为有5个残疾人，再加上一路上齐刷刷的昌鬼都用恐怖的眼神盯着几人，哪怕知道有着鬼气生存令也不怕，但是难免会心生恐惧，从而导致行动缓慢。如果晚上6点之后回到宿舍，有鬼气生存令，路上的鬼怪不会攻击，可是不代表宿舍内夜晚的鬼怪不会。听闻，几人连忙加快了脚步，只是很快，责怪的声音又响了起来：“你说的倒轻巧，你失去了一个大腿，加快脚步试试看！”李永恒愤怒地喊道。顾凡站住身子，李永恒一而再再而三地大喊，他已经多多少少没有了耐心。他拿出手枪对准李永恒的脑袋，冰冷的枪口让李永恒不敢动弹，背负着李永恒的柳文燕也眼神恐惧，不清楚顾凡想要做什么。你，李永恒惊惧，不敢言语。苏丽月也有些不知所措地看着一幕。顾凡，在苏丽月的视角，终究是他先3番5次的转移目标，才导致李永恒变成这样。人都是复杂的，他不会就是不可能的。所以在李永恒不断抱怨的时候，苏丽月没有说话。我不想再听到你抱怨，明白吗？李永恒颤抖地点了点头，被顾凡震慑的不敢再说话。柳文燕则是一个劲的道歉，希望平息顾凡的怒火。不管怎么说，顾凡和苏丽月目前是公寓最强大的玩家，如果再惹其不爽，哪天怎么死的不知道。回到公寓后，刚好5点40多分，顾凡和苏丽月在鬼币商店购买了一些生活物资以及一份便当。再看到洗发水和沐浴露之类的，苏丽月眼里大喜，才得知顾凡已经购买了，在背包里看了一眼后，确实如此。回到宿舍吃完饭，苏丽月忍不住开口问道：“顾凡，咱们这么做是不是不太好啊？毕竟我转移目标转移了3次。”顾凡摇摇头：“你还是没有转变过身份过来。苏丽月，如果你知道你的天赋暴露出去后，有多少人想要杀你吗？”苏丽月一愣，她扣着手指，没有回答。你的天赋太过危险，柳文燕他们不傻，肯定察觉到了不对劲，陈凯也是，但是人家聪明，懂识时，所以我必须得用这个方式震慑他们，良心谴责也罢。但现在是全体人类的末日，心不狠，我们无法立足。但是他们现在却不能死，不仅是没有太多得罪我们，更重要的是，若是整个公寓的玩家都死了，其他公寓的玩家也死了，替罪羊的选择也就少了。所以，苏丽月，我希望我们能够活下来，并且越过越好。亏不亏欠其他陌生人，我们管不着。顾凡认真地看着苏丽月说道。苏丽月感动无比，珍重地点了点头。顾凡，你说的有道理，我听你的。李月，从穿越以后，一直以来你都听我的，我就喜欢你这点。顾凡摸了摸苏丽月的头，温和道。这突然起来的举动和言路让苏丽月不知所措，顿时红着脸低下了脑袋，可惜看不到脚尖。顾凡这是在向自己表白吗？苏丽月内心暗暗想到。等会好好休息一会吧，咱晚上下楼看看还能不能接取任务。顾凡。不多时，6点钟已经到了，公寓来到了夜晚，一只又一只2级昌鬼不断在公寓内游荡。苏丽月有些兴奋，想看又不敢看顾凡，因为刚刚顾凡的语气实在太温柔了。本身顾凡的长相就帅气，身材还好，于是乎，苏丽月频频将目光看向一旁的顾凡，抿了抿嘴唇，夹了夹腿，可谓是一个动作800个心眼子。只可惜顾凡根本没有注意到这一幕，他准备在晚上出去前使用那张鬼仆卷轴，搞得一旁的苏丽月很是尴尬，甚至还无地自容地抽了自己一巴掌。等到耳旁的6点钟播报结束后，顾凡将那张鬼仆卷轴拿在手里，有着鬼仆跟在身边，今天晚上行动安全也能够保证。随后，顾凡点击使用鬼仆卷轴，下一刻，一道黑气不断汇聚，逐渐形成人形。一只长相和顾凡小时候有些相似的孩童出现在2人的跟前。孩童全身冒着黑气，表情和其他昌鬼鬼仆不一样，一点也不狰狞，平静到很，眼神直勾勾的顾凡和一旁的苏丽月。
在两人震惊的目光之中，孩童在两人的跟前单膝下跪。顾凡，这好像你弟弟啊！苏黎月震惊道。顾凡查看黑气汇聚的孩童，鬼仆，主人顾凡，苏黎月，等级低等鬼怪，鬼气10，忠诚度100，保护值100，可喂养蕴含鬼气的物品，如鬼币、鬼气等等，以及人肉人血。低等鬼怪，貌似先前查询昌鬼也是低等鬼怪，那女鬼和电锯鬼呢？难不成也是低等吗？顾凡有些好奇地想到。苏黎月戳了戳鬼仆的脸，喂，顾凡，我感觉也有几分像我啊，你说有没有可能，如果我们今后有机会生孩子，也和这个鬼仆长得差不多？苏黎月的脑回路就是这么跳脱，以及有点愚笨。比如刚刚顾凡就不理解为什么苏黎月要突然打自己一巴掌。顾凡嘴角抽了一下，没有理会。喂，顾凡，要不给这小鬼仆取个名字？顾凡想了想，全身冒着黑气，黑乎乎的，那就取名为小黑吧。这也太捞了。苏黎月吐槽道。不多时，两人一鬼一离开宿舍，这副模样还多多少少有一家三口的感觉。同时，顾凡也想出来鬼仆的用法，那就是平时可以在门口守夜。不错，昌鬼是不会为难鬼怪的，有着鬼仆守在门口，自己和苏黎月躺在被窝能够美滋滋的睡觉了，这样就不需要因为两人守夜导致睡眠不足。顾凡决定了，等到宿舍升到3级，就好好休息休息，睡个大半夜。目前为止的鬼器为鬼气手枪、鬼枪、鬼气电锯、优秀下品的鬼气匕首以及鬼斧、普通品质的鬼气匕首。其中鬼斧和2把鬼气匕首、鬼气电锯耐久度不高，所以顾凡优先打算使用这些耐久度不高的武器。尤其是鬼斧，它的寿命该结束了。一路披荆斩棘，杀了3只2级昌鬼，获得了300枚鬼币。之所以没有先前那么多，那是之前有着收益增加的 buff， 而现在却没有。今天晚上只是很平常的一晚，很快鬼斧的耐久度也降低为0，在手中爆开消散。苏黎月跟在顾凡的身后，他现在一点也不困，反而还有些兴奋。顾凡简直就是 Pro 2大师，到现在为止也让这个校花在这种情况下想入非非。很快，两人从7楼来到了1楼。值得一提的是，1楼的各个鬼币游戏房还是开着的，里面有灯光，貌似可以进去。这和先前说好的白天游玩鬼币游戏房以及晚上躲在宿舍里不一样。顾凡命令小黑解决掉1楼的鬼怪，在跟前一直划水的小黑听闻，立马扑到离两人最近的昌鬼身上，然后开始撕咬。昌鬼只会攻击玩家，面对攻击自己的小黑出现了无视，而本身昌鬼哪怕在2级也是属于低等级鬼怪，很快就在被小黑的攻击下倒在了地上。这昌鬼也真够蠢的。苏黎月撇了撇嘴吐槽道。好了，在门口帮忙守着，如果昌鬼靠近就去攻击他。顾凡命令小黑，然后牵着苏黎月的手走进了多人游戏房中。估计整栋公寓的玩家也只有顾凡和苏黎月敢在夜晚进行室外的生存游戏了。里面的骷髅见到顾凡和苏黎月进来，顿时愣了一下，好像就是在诧异一样。现在是夜晚时间，骷髅用嘶哑的声音对着两人喊道：那又如何？夜晚时间鬼币商店、单人鬼币游戏房、多人鬼币游戏房都是开着的。顾凡不屑地回应道：想必哪怕是在夜晚，我们也可以进行游戏吧，不然你们开放的意义也就没了。骷髅又愣了一下，眼前这小子的语气貌似和之前变了很多。你们只有2个人，多人游戏房最低4个人。骷髅顿了一下，突然垂下脑袋，貌似睡着了一样。面对突如其来的一幕，让顾凡和苏黎月有些警惕。他们也只是想碰碰运气，以及好奇夜晚的游戏房会是怎么样的，就算外出不了也无所谓，反正在夜晚自己和苏黎月已经能够在宿舍外公寓内行走了。但是显然骷髅突然晕了过去，是一种极其不正常的行为。不正常等于古怪，等于可能有危险，等于快跑。顾凡和苏黎月连忙转身离开。两位等等。骷髅沙哑的语气发生了改变，取而代之的则是正常的人类声音。更古怪了，鬼被人附身了，莫非是晚上不能进游戏房吗？别紧张，我是10086号的公寓长。骷髅连忙对着两人喊道：你们难道就不好奇为什么全球人会穿越吗？突如其来的一幕让顾苏两人对视一眼，然后十分警惕看着被公寓长附身的骷髅。你就是公寓长，玩弄玩家性命的主导者。公寓内还有20来人，短短3天就死去了3/4，也不知道到后面公寓内如果只剩下顾凡和苏黎月，究竟会变得怎么样？双双有着 S 级的天赋，顾凡和苏黎月自认为能够活到最后，可是其他玩家很难说。正是，不过我也是受害者。公寓长语气平静道：那我们蓝星的人类为什么会穿越到一座座公寓？苏黎月好奇问道。其实我也不知道，我能通过我的鬼奴和你们对话，已经违背了很多规定了。你们大晚上不是想要出去吗？我可以提前开放下一个游戏的功能，让你们早点抵达外出3次的条件。只不过什么？只不过下一个游戏比较难，你们有可能遭遇危险。公寓长犹豫道。顾凡则是问道：公寓长，我能问一下，为什么你要给我们优待？明明你视作玩家的生命如蝼蚁，甚至开局还让我们被悬赏，你的行为难道不是自相矛盾吗？看着两人不满以及疑惑的表情，公寓长准备继续解释。很简单，因为不止我一个公寓长这么做，全球有100亿人都穿越公寓，相当于足1亿多个公寓长呢。不只是玩家，公寓长之间也有淘汰。而我想要在1086
10087以及10088三个公寓脱颖而出。好了，多的话我也不说了，你们二人接不接？不接就滚回宿舍睡觉。可能是察觉到自己说的太多，公寓长没有继续说明。现在两人想要在晚上出去，貌似只能听从公寓长的，因为没有一个玩家想着大晚上也出去游戏。这就好比工厂里12小时工作制的员工从早赶到晚后，主动要求加班一样。顾凡看了一眼自己和苏丽月的体力值还有大半出头，明显苏丽月和自己并不困，加上有着天赋，或许接取新任务也并不是不行。我同意，但是报酬必须给足。顾凡说道。当然，风险和收益并行。就在骷髅说完话后，垂下了脑袋，随后便用空洞的眼眶直勾勾着两人。这次公寓长不在了，取而代之的则是骷髅的沙哑声。你们二人即将进行的游戏为未来2天后开放的游戏功能送信。送信，1到2人一组，前往一个地点获取信件，将信件完好无损地送到另一个地点。注：信件不可被损坏，获取信件、送信件的路途以及放置信件的地方将有一定概率遭遇灵异事件或者被鬼怪盯上。等回到宿舍，你们二人将获得500枚鬼币，医疗注射剂乘5，鬼气5被挟乘10，驱鬼香乘1。途中，你们二人可持有鬼气生存令，规则和先前一致，不受到外面任务之外的鬼怪影响，持续时间为48小时。听闻，顾凡瞪大眼睛，这奖励绝对丰盛无比。500枚鬼币其实还好，现在两人资产光是鬼币已经过1000，接近2000的样子。重要的是医疗注射剂以及鬼气5被挟，尤其是医疗注射剂有5个。当然，更重要的则是驱鬼香，听名字就知道是个好东西。骷髅给到两人1人1枚鬼气生存令，祝二位好运。嘶哑的声音再次转变为人声。公寓长在为玩家祝福，如果被其他玩家得知了，肯定会惊讶吧。顾凡查看指引的方向，只有一个红色的箭头指引，这说明要先去取信。走吧，苏丽月。推开游戏房门，顾凡瞳孔紧缩，外面已经站满了密密麻麻的昌鬼，昌鬼正直勾勾地盯着顾凡和苏丽月，堵在了楼道上。随着顾凡和苏丽月的移动，昌鬼的目光一直锁定在两人身上。一旁，小黑还在不断撕咬着离他最近的昌鬼，只可惜数量太多了，一只小黑根本无济于事。这到底，顾凡，好可怕啊！怎么会出现这么多昌鬼？苏丽月有些恐惧道：“你看那些昌鬼的位置，占满了整个1楼，就连那楼道那都是昌鬼，但是通往外面的大门却空荡荡的。”顾凡，你的意思是？顾凡点点头，不错，估计是因为我们接取了任务，公寓常不想让我们反悔。如若不然，为什么连通过楼梯回到宿舍的路都被堵死了？小黑，跟我们过来。顾凡命令道。小黑跟着两人离开了公寓。就在他们离开下一刻，如果有玩家在一旁的话，肯定能够看到密密麻麻的昌鬼立马消散不见，化作一团黑气。顾凡、苏丽月两人迈出公寓的大门，瞬间被眼前的景象所震慑。这是他们首次目睹公寓外黑夜的模样，与白日截然不同。白日里那漫天弥漫的朦胧雾气，此刻已消失得无影无踪。街道上密密麻麻的身躯毫无遮掩地呈现在眼前。天空中一轮诡异的红色月亮高悬，宛如一只巨大的血眸，冷冷俯瞰着大地。那如血般的月光肆意倾洒，落在大地上，当然也劈在了昌鬼和形形色色的鬼怪身上。昌鬼们身形飘忽，在红月映照下，脸上的诡异神情愈发可怖。其他鬼怪形态各异，或扭曲，或狰狞，在红月的渲染下显得格外可怕。整个场景透着一种难以言喻的诡异。白天被浓雾遮蔽，夜晚则是被红月笼罩。苏丽月看到，心中不禁涌起一阵寒意。喂，顾凡，你说这到底是一个怎样可怕的世界？他拉着顾凡的衣角，担忧道，内心有点后悔晚上出去了，早知道应该拒绝。还好有着鬼气生存令，如若不然，这群鬼怪冲上来，那就完犊子了。我也不清楚，跟着指引方向走吧。顾凡擦了擦额头的汗，两人里质值降低了不少。小黑连忙来到前面探路。半小时后，两人停留在一处现代公寓的跟前，又是一座公寓，不过没有显示是10086号公寓，也没有显示是10087和10088，看样子是个没有什么人的公寓。跟着箭头走吧。顾凡握着腰间的手枪，小黑推开公寓的大门溜了进去，确认里面没有什么危险，连忙示意顾凡和苏丽月进去。两人走进公寓后，发现大堂到处都是镜子，最起码也有5面镜子，甚至还有电梯，整个电梯反光面也能够当做镜子，照耀着两人的身影。也就是说，只是1楼就有6面镜子。一时间，顾凡有些不好的预感，他总感觉问题就出现在数量异常多的镜子上，并且没有楼梯，只有电梯。红色箭头也指着电梯，示意两人从电梯上去。居然连楼梯都没，而且还有这么多镜子。很快，顾凡想到了什么，苏丽月可是个人形雷达。苏丽月，你试一下能不能感知周围有没有鬼？不错，苏丽月不是在被攻击的时候可以探查方圆1公里内活物吗？同样也能够探查有没有鬼怪，好让攻击自己的鬼怪转移到活物身上。所以苏丽月的天赋还有进行探查的用法，哪怕是在没有被攻击的情况下也可以使用。苏丽月点点头，闭上眼睛。
很快，整栋楼之中一个小房间内，苏黎月探查到一个人影，只可惜这并不是人。我在大约5楼，左边开始数第2个房间内探查到一个人影，这极有可能就是隐藏在公寓的鬼。苏黎月闭着眼睛说道。然而下一刻，让他脚底板发寒的一幕出现了，人影突然化作一个气团，消失在一个地方，然后出现在4楼。这是怎么回事啊？鬼怪不应该是实体吗？不对。苏黎月捂着脑袋顿时发疼，体力值掉落了一大截，因为长时间的探查让他的脑袋又痛又痒，感觉好像要长脑子了一样。他摇摇晃晃瘫倒在顾凡的怀里。黎月，你怎么了？顾凡搂着苏黎月喊道。呜。苏黎月回过神来，发现自己在顾凡的怀中，本想起身，眼珠子转了一下，犹豫片刻，继续倒在顾凡怀里。很快，他一边在顾凡怀中，一边解释了刚刚的现象。5楼有一只鬼突然化作气团，来到4楼。如果真的和你探查到的一样，那只有一个可能，那就是鬼怪分为实体以及灵体。灵体的鬼怪摸不着、看不见，通过一种介质媒介进行流动。这是顾凡的猜测，因为他也没有碰到过这种类型的鬼怪。小黑，点击电梯，让电梯接我们上去。顾凡命令道。小黑一溜烟来到电梯旁，顾凡和苏黎月紧紧盯着电梯。苏黎月等脑子好了一些后，再次用天赋，却发现那团气体朝向小黑。顾凡，那只鬼来了！他大喊道。只见电梯还没有下来，电梯门却突然显现一只披头散发的女鬼。女鬼的2只苍白的爪子突然从电梯门伸出手抱住小黑，可能是发现抱住的是自己的同类，顿时愣了一下，随后手缓缓从电梯门的表面伸了回去。小黑没有被女鬼攻击，也没有被女鬼带走。与此同时，电梯到了，打开。小黑走了进去，示意顾凡和苏黎月进来。你先出来。小黑听闻，乖乖走了出来。顾凡看到这一幕，顿时吓了一跳。如果是自己的话，在电梯门面前，是不是也要被那个躲在镜子里面的鬼抱一下？究竟是为什么呢？电梯此时停留在1楼没有动。顾凡，小心，那团气体还在1楼，好像在所有镜子的后面，包括电梯门，电梯门也是一个镜子。苏黎月提醒道。顾凡随后心念一动，暗道果然。他来到一面镜子的跟前。很快，镜子出现一只披头散发的女鬼，女鬼皮肤惨白，瞳孔正死死地盯着镜子跟前的顾凡。这种形象就如同贞子一样，不过贞子的身材要好很多，眼前的女鬼平平无奇。顾凡发动隐身，女鬼爪子伸出来抱了一下顾凡，发现抱不到，顿时回到了镜子内，消失不见。果不其然，顾凡从那面镜子回到苏黎月的身旁。当有东西靠近镜子，并且距离比较近的话，镜子内的鬼怪就会跑出来，然后将镜子外面的东西抱进去。只不过刚刚小黑是鬼仆，而我又发动了天赋，所以那只镜子鬼没有得逞。镜子估计是这只鬼的媒介，而他也是我们第一个遇见到的灵体鬼。顾凡猜想到。苏黎月却破天荒的没有赞同顾凡的想法。不对啊，顾凡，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按电梯的如果是普通玩家，那不必死无疑？这样也太危险了，明明是2天后出现旧的游戏。如果是这样的话，绝大部分玩家玩这款游戏都会死，一定有想不到的生机才对。苏黎月罕见的分析了一下，他说的不是没有道理，因为电梯门也是反光的，这样一来，大部分玩家都会栽到电梯门的跟前。或许鬼气有办法阻挡一次镜子鬼的攻击，然后消耗耐久度，普通玩家如何对付，这也不是我们能够考虑的了。总而言之，小黑你先进去电梯，然后按开门，看看电梯内有没有镜子。小黑照做，走进电梯，然后对着顾凡点了点头，看样子里面有镜子，走吧。顾凡和苏黎月小心翼翼地来到电梯内，当然苏黎月也没有继续不要脸地倒在顾凡怀里，两人一前一后进去。只见走进去前，电梯门的反面，也就是走进去后，电梯门的正面也是镜子，也就是说在门口等电梯以及走进电梯都会遭遇镜子鬼的袭击。果不其然，女鬼又出现了，她披头散发，眼神怨毒地盯着顾凡、苏黎月、小黑，发现是顾凡和小黑不好惹，她打算攻击苏黎月，从镜子背后走出来抱向苏黎月。苏黎月，顾凡连忙提醒。苏黎月连忙秒懂，发动天赋，大喊道：别抓我，抓顾凡。神奇的一幕发生了，女鬼没有抓向苏黎月，而是调转方向抓向顾凡。如果女鬼能说话的话，肯定会大骂这2个狗男女。顾凡发动隐身，镜子鬼的双手抱了一个空，而因为他的攻击只能短时间内使用1次，于是镜子鬼的身形缓缓退回镜子。见到这一幕，顾凡呵呵一笑，拔出腰间的手枪，将枪口对准镜子鬼，不准动，动一下毙了你。虽然你是灵体状态，但是我个人感觉这把鬼气手枪是能够伤害到你的，你说是不是？镜子鬼一愣，本来怨毒的眼神变换了一下，变得清明了许多。他就这么半个身子卡在电梯门前的镜子上，顾凡和镜子鬼就这么对视着。也不知道这种状况，镜子鬼的身后有没有人在后面大喊一声好机会。见到这一幕的顾凡瞳孔紧缩，他当然不可能浪费1颗子弹用在镜子鬼的身上，他这么做也只是为了试探镜子鬼能不能听得懂自己的话。因为到现在为止，娼鬼、女鬼、鬼仆、电锯鬼都没有一只鬼能够听得懂人话，
也没有任何感情，只会根据本能行事。当然，这其中排除听话的小黑。现在看来，貌似并不是这样。这里的一部分鬼物或许只是不屑于和玩家说话，而并不是不能。这实在是个天大的情报，而且这极有可能和灵体有关。灵体级别的鬼绝对在寻常鬼怪之上，但是也会被鬼气武器伤到。鬼气手枪的子弹貌似让镜子鬼害怕了，不动了。你听得懂我说的话？镜子鬼冷冰冰地盯着顾凡，没有任何反应。见到这一幕，顾凡继续冷哼道：“点头或者摇头，不说话就毙了你个害人的狗东西。”说完，顾凡做事一副要扣动扳机的模样。如果鬼怪真的有情绪的话，说不定可以因此获得更多的情报。不论是公寓长的突然联系，还是这次碰到的镜子鬼，貌似都揭露了这神秘世界的冰山一角。面对顾凡的威胁，镜子鬼犹豫了一下，还真的当着两人的面点了点头。天啊，鬼怪真的能够听懂人的说话？苏丽月简直三观被颠覆了。这么说来，这些害人的鬼，难不成先前也是人类？是有什么东西让他们变成了这样？很好，顾凡点了点头。他正想继续提问，却发现镜子鬼以缓缓的速度偷偷回到镜子内。等到他回到镜子内后，顾凡手里的枪就不会对他造成伤害了。哼，你当我瞎吗？顾凡做事要扣动扳机，镜子鬼见状再次停留到半空中。接下来我问你问题，你只需要点头或者摇头就行。顾凡为了保险，拿出伤害第2高的鬼气电锯。苏丽月，这把鬼气电锯给你，如果这只鬼想要跑，就割下他的头颅。苏丽月点点头，然后照做。镜子鬼此时真的一点也不敢动弹，因为他在镜子外的时候就处于实体的状态，只有处于灵体的状态才不会被鬼气武器给伤害到。双重威胁下，镜子鬼只能老老实实的点头。很好，鬼怪是不是都能够听懂人话？镜子鬼摇摇头，看样子只有部分鬼怪能够听懂人话。你知不知道你来自哪里？这里又是什么地方？镜子鬼迟疑了一下，继续摇头。顾凡皱着眉头，土生土长的鬼怪也不知道这里是哪。他连忙威胁道：“我不开玩笑，如果敢欺骗我，下场就是死。”镜子鬼有些着急，他挥舞了一下双臂，表示自己没有说谎。顾凡哑然，如此人性化的鬼怪还真的不多见，要么就是如同丧尸一样，见到人就扑过来的伥鬼，要么就是满脑子都是献祭人的学校女鬼和电锯鬼。信件在哪里？是不是在5楼？一开始这镜子鬼的位置就在5楼，所以让顾凡怀疑信件的位置。果不其然，镜子鬼点了点头。很好，那是不是502？从5楼左边数第2个房间。镜子鬼又点头，如此一来便确定了信件的位置。信件有什么作用？它可以做什么？镜子鬼摇摇头，表示不清楚。见状，顾凡将鬼气手枪收了起来，苏丽月也收起鬼气电锯，这2种都是消耗品，自然不会浪费在一个毫无威胁的镜子鬼身上。镜子鬼见状松了口气，回到了电梯门镜子内，转眼间就消失不见。顾凡按了一下5楼，电梯很快发出嘎吱嘎吱的响声，然后缓缓上去。苏丽月有些好奇，因为刚刚顾凡问的问题实在太短了。顾凡，你怎么不多问一点？这样还能获得更多的情报。你见这镜子鬼像是知道情报的吗？我看他什么都不清楚，只知道在这栋公寓的镜子内害人。原本顾凡还有很多问题想问，但是大部分问题都被镜子鬼的摇头给回答了。很显然，他估计连自己是谁都不知道，只知道按照规则和本能行事。来到5楼后，小黑先踏出电梯看有没有危险，随后紧接着顾凡和苏丽月走出电梯。走廊上除了门之外，墙壁布满了镜子。此时镜子鬼也来到了5楼，蹲坐在镜子内的一个小角落，警惕地看着两人。哈，顾凡，他这副想要害我们，但是又没有办法害我们的表情，好搞笑哦。苏丽月忍不住扑哧笑出了声。随后苏丽月对着镜子里的镜子鬼吐了吐舌头，做出了嘲讽的表情。不理他，我们取了信件就走。顾凡连忙牵着苏丽月的手来到了502的门口，是个木门，正想推开，却发现门被锁上了。见状，顾凡拿出最先获得的鬼气匕首，不错，就是那个价值50鬼币没怎么用的普通级别的鬼气匕首。他拿出匕首不断裁剪木门，获得木头诚实。下一刻木门消失，小黑继续探路，没有危险。顾凡和苏丽月走了进去，这是个很简单的小公寓，里面有一张床，一个卫生间，还有一个桌子。桌子上方有一张红色的信件，而红色的箭头一直指向的便是这张红色的信件了。顾凡走近拿起信件，信件送信任务之中的道具，也是灾难的制造者。注：信件不可损坏，不可打开。恭喜玩家顾凡已获得信件，正在更新送信任务地点，更新完毕。下一刻，红色的箭头指向门口，示意着顾凡已经完成了前半段的任务，只需要完成后半段就行。走了，小黑带路离开，顾凡和苏丽月跟着。除了那只镜子鬼之外，其他不会遭遇任何危险。这座公寓内晚上也没有伥鬼游荡。只不过等两人来到1楼后，镜子鬼流露出诡异的微笑，他全身化作一股黑气消失在了公寓内，任何一面镜子都无法找到这镜子鬼，仿佛他的目的只是为了阻碍来获取信件的玩家。走出公寓，苏丽月突然站住。顾凡，怎么了？
顾凡停住脚步，好奇问道：“那只镜子鬼好像不见了。”你说什么？顾凡皱眉，怎么会突然不见了？那能到哪里去？还有，这信件有一种奇怪的感觉，我无法探查到这信件。苏黎月看向顾凡手里那红色信件，顿时忍不住说出来自己的想法。如此古怪的一幕，让两人站立在原地思索了一会。无法探查的意思就是，整个方圆1公里内都可以探查出人类和鬼怪的数量，但是这信件却无法用天赋探查，在整个探查的范围内出现了一个小缺口。不管了，我们只需要送信，送信完后就完成第3次外出任务，其他的和我们无关。顾凡摇摇头，镜子鬼肯定隐瞒了很多信息，在获得信件之后就消失了。早知道应该一枪毙了他的。而顾凡却不知道，游戏都有着隐藏规则，一旦一枪击毙了镜子鬼，那便是游戏失败。一路上都在走，1小时后，顾凡和苏黎月很快就赶往到了任务地点。这里是一所荒凉的购物中心，购物中心的前面有一个宽阔的广场，建筑物的上方有着6个大字：羊城购物中心。有学校，有住宅，有公寓，还有大型超市。在没有鬼怪降临的时候，貌似还是一个正常的文明世界。究竟怎么会变成这种人间地狱的？而蓝星上的人类为什么纷纷穿越到各个公寓内？没有再多想，小黑依旧带路，顾凡和苏黎月紧跟其后。走进去便是购物中心的1楼。首先映入眼帘的是开阔敞亮的大堂，天花板上搭配璀璨华丽的水晶吊灯，只不过因为好久没有使用，上面布满了蜘蛛网。地面铺设着大理石瓷砖，很明显比破旧的公寓和宿舍要好上很多。也不知道等宿舍升级到一定程度之后，能不能将木门变为精致的钢门，地面上的石头变为精致的大理石。大堂正中央有一座精心雕琢的大型雕塑，沿着宽敞的通道前行，两侧店铺林立，有时尚品牌店，也有美妆店铺。不远处还有各种食品店、火锅、甜品等等，只可惜一切都非常荒芜。箭头一直指向电梯，电梯是扶手式的电梯，不过因为没有电力驱动，所以和寻常楼梯差不多。小黑一直来到这电梯跟前，然后正准备示意着没有危险的时候，几道人影从各个店铺内出来，他们身躯冒着淡淡的黑气，皮肤惨白，眼神狰狞地盯着前来超市的两人。下一刻，人影朝着顾凡两人走来，行动速度缓慢，就好像先前电锯鬼的鬼仆一样。这是顾凡，小心！苏黎月提醒道。顾凡拿出鬼枪，一枪正准备戳穿鬼怪的脑袋，却发现游戏系统提醒上，这些鬼怪貌似不是寻常的伥鬼。鬼仆，最低等的鬼物之一，特点是鬼主人不死，鬼仆不会死。也不知道小黑身为鬼仆也有没有这个特点。顾凡收回长枪，走，不要浪费武器在这些鬼仆身上。顾凡和苏黎月连忙跑起来，来到了扶手式电梯上，鬼仆们紧紧跟着。而一个又一个店铺内出现的鬼仆越来越多，加起来差不多有10几个。小黑去断后。小黑听从命令，结果很快就被10几个鬼仆淹没。鬼仆并没有伤害小黑，但是数量一多就会发生踩踏事件，尤其是小黑拦在电梯口，入口只能通往1、2个人，顿时被一大群鬼仆的狱卒踩在脚下。等到一大群鬼仆跑上去后，小黑才一脸懵逼的起身，全身上下都是脚印。而顾凡和苏黎月已经到了广场的4楼了，密密麻麻的鬼仆不断追着两人。苏黎月很紧张，因为鬼仆数量太多了，还好缺点就是跑得慢，但是数量这么多，顾凡倒是不怕，隐身就行了。而自己却只能一次性调转一只鬼怪的目标，如果被追上，苏黎月就算天赋逆天也必死无疑。想到这，苏黎月爆发了全身力量，2只大长腿疯狂地迈着。在顾凡目瞪口呆的目光中，苏黎月超过了顾凡。我勒个去，这就是肾上腺素的力量吗？顾凡紧紧跟着苏黎月，两人跟随着红色箭头指引，终于来到了指定的方向。这里貌似是3楼卖衣服的商铺，走进去，里面货架上有着零星的衣服，但是值得一提的是，两边的墙壁上还有镜子，貌似就是给顾凡用来看穿上新衣服的样子。红色信件的位置就是指向收银台的方向，顾凡毫不犹豫地放上去。下一刻，追着两人的一大群鬼仆化作黑气消失不见，一股神秘的力量笼罩整个购物中心。两人不知道的是，楼道以及走廊和大厅内出现一面又一面的镜子。游戏送信，地点羊城购物中心，玩家胜，初始玩家为2人，剩余玩家为2人，游戏时间在2小时12分钟。检测到玩家2人为同一宿舍，背包将获得500枚鬼币，医疗注射剂乘5，鬼器5被挟乘10，驱鬼香乘1。10秒钟后，玩家将强制离开购物中心，羊城购物中心将成为新的生存游戏的地点。听到耳旁的播报声，苏黎月眼疾手快的将一大群女装衣服装进自己的背包。不错，这里是个女装店，快顾凡，见到什么拿什么，别浪费了。顾凡反应过来，游戏为了不让2人获得购物中心内的物资，故意在10秒强制将2人驱逐，所以只能在这女装店铺强行搜刮10秒。他来到一旁，来不及思考，挑选了黑丝、白丝、蕾丝、渔网袜等各种。苏黎月见状目瞪口呆，他不知道顾凡一个大男人拿这么多情趣内衣内裤还有袜子做什么，他拿的都是小裙子以及什么牛仔裤、夹克，正常的衣服。不是，顾凡，
还没等苏丽月说完，二人好像被闷头一棒，连带着小飞一同传送到了羊城购物中心的门口。与此同时，二人传送出去后，信件突然莫名打开，里面豁然是一小块镜片。镜子鬼从这一小块镜片内伸出手，然后2只手、头颅、上半身，不到几秒钟，镜子鬼从极小的一个镜片内爬了出来。整个购物中心内到处都是镜子，而这也是他新的献祭地点。或许将来很多玩家的室外生存任务的地点就会出现在这个地方。送信的本质意义便是如此，信使们通过信件这个媒介，让各个地方都变成残忍的献祭游戏。或许要不了几天，各个公寓内的玩家可能都不到10位了。顾凡一眨眼就发现自己出现在购物中心的大门口，后面则是一脸懵逼的苏黎月和小黑。顾凡，我们是不是完成任务了？不错，回宿舍吧。3次外出任务的要求已经完成，是时候该升级一波宿舍了。苏黎月点点头，不过他很快反应过来，顾凡，你刚刚挑选那么多，那啥做什么？这些衣服离得比较近，我就拿了。你不喜欢吗？不喜欢就卖给公寓的其他女玩家。啊，这别！苏黎月下意识的反应就是拒绝，他很快低下脑袋解释道：顾凡，你不要误会了，现在的女玩家连饭都不一定吃得饱，日子过得抠搜的，怎么可能会买这些衣服呢？想穿就直说，又不是不给你穿。我才没想穿！苏黎月跟在顾凡身后立马反驳，声音比较大，引起了一旁路边上高等级伥鬼的注意。他们都把目光看向顾苏2人，也还好2人拥有鬼气生存令，他们都不会对2人动手。顾凡松了口气，苏黎月缩了缩脖子，2人接着往公寓走。很快，顾凡就接着刚刚的话题，在苏黎月耳边遗憾道：哎，是吗？我原本还想看你穿的，你这么好看，穿条黑丝或者白丝肯定很性感，可惜了，你不愿意就算了。顾凡语气充满了无奈。顾凡想看吗？苏黎月脑瓜子里蹦出这句话来。如果顾凡想看的话，也不是没有问题吧？如果是你想看的话，我可以穿给你看。他用蚊子般大小的声音弱弱说道。见苏大笑花服软，顾凡先是一愣，他本来就是只想开个玩笑，刚刚情绪那么紧绷，现在完成任务了，不得好好放松放松。结果苏黎月居然真的愿意，那就拭目以待了。顾凡摸了摸苏黎月的头，笑道。苏黎月没有躲，反而是在顾凡摸他头的时候微微闭上眼睛。说话间，顾苏2人已经回到了公寓，一路上都没碰到玩家，显然赶在晚上出去执行任务的估计就只有他们2个了。现在已经差不多10点多了，2人都有些犯困。回到703宿舍后，2人让小黑站在门口守夜。小黑乖乖地蹲坐在门口，时不时在走廊上走来走去。苏黎月从背包拿出了沐浴露、洗发水、洗面奶，同时还有毛巾。你要洗澡吗？顾凡问了一个废话。苏黎月白了一眼顾凡，顺便还拿了一大桶水。不洗澡，难不成是去上厕所吗？等等，我先升级宿舍，说不定洗澡间升级后会发生变化。顾凡拦住了苏黎月说道。说完，顾凡就点击了一下宿舍内的空白墙壁。2级宿舍，每日产出鬼币乘2。3级宿舍升级要求：鬼币乘200，木头乘100，石头乘100，金铁乘50，外出过3次。升级之后，3级宿舍每日产出为5鬼币，每日宿舍费用提升至30鬼币。检测到2人幸福度有所提升，可减免5枚鬼币，每日宿舍费用为25枚鬼币。幸福度提升，2人感情提升，2人生活条件提升，2人资产提升等等，有利2人生活的方方面面，都会导致幸福度提升。获得随机1级家具乘1，面积由20平米提升至50平米，提高家具等级上限至3级。注：公寓内前5名升级到3级宿舍的宿舍，可以获得器官卡片乘2，器官修补卡片乘3。器官卡片，器官修补卡片，已损失的器官和部位，在游戏结束后若是来不及修补，可以使用该卡片修补。3级宿舍的升级要求不低，并且升级之后还可以获得全新的物品器官修补卡片。器官卡片顾凡和苏黎月已经有了，这玩意是在游戏之中内使用的，比如当初被电锯鬼砍了一个部位之后，游戏结束之前使用可以修补。只可惜当时除了顾凡和苏黎月没人拥有，所以才导致那场生存游戏之后有了4个残疾人：刘月、杨云、李萌萌以及被坑害好几次的李永恒。而这次器官修补卡片更加强大，不论是游戏过程之中还是游戏过程后，如果丧失了某个器官和部位，都可以使用器官修补卡片修复。既然这样，除了我们之外，那另外8个玩家估计也会获得器官修补卡片，毕竟只要前5个宿舍率先升级到3级就可以了。顾凡分析道。陈凯宿舍、杨云宿舍、李永恒宿舍，他们3个宿舍已经外出过了2次，拥有的资源肯定也足够升级。到了明天，他们若是再外出的话，肯定能够成为本公寓的前5。顾凡没有犹豫，消耗一大笔资源升级到了3级宿舍。很快，在2人依旧惊讶的目光之中，整个宿舍发出轰隆隆的响声，黑气笼罩在每个角落。3分钟后，映入眼帘的是个长方体的室内，整体面积约为50平米，比先前大了至少2倍，长宽分别为8米和6米，
床铺在进入宿舍方向的左上角，右上角则是洗手间。2个椅子和桌子在右下角，木箱子则是在桌子的旁边，中间宽敞了许多。同时，耳旁再次出现提示音：获得家具垃圾桶乘1，等级1级，1级垃圾桶，每日可吞噬销毁0.1立方米的垃圾。升级要求：鬼臂乘10，金铁乘10。垃圾桶可以吞噬很多东西，吞噬后的东西都将消失不见，或许可以用来。2人的跟前出现一个用金铁制作的垃圾桶，而垃圾桶升级也需要金铁，升级之后难不成会变得更大，吞噬的东西体积也会越来越多？顾凡想到。苏黎月偷偷用手摸了一下垃圾桶，发现没有任何异常。他拿出纸巾，毫无形象地擤了一下鼻涕，然后把鼻涕纸丢进了垃圾桶内。在2人震惊的目光之中，鼻涕纸被一股黑气环绕，消失在垃圾桶内。这就好像多了梦的口袋一样，消失不见，也不知道是被鬼气销毁了还是什么。那我若是在垃圾桶尿尿，是不是厕所就不用冲水了？苏黎月突然脑洞大开想到。顾凡嘴角一抽，不过他也分析了一番，或许蹲厕也有这个设计，我们下水道的排放物估计也被这种手段销毁了。不管怎么说，这是个全新的世界，一切都不能用常理衡量，鬼气才是一切。顾凡握了握拳头，现在他掌握的鬼气只有1点，除了数据增长之外，还没有体会到鬼气的好处。一旦鬼气的点数来到了2位数，甚至3位数，到那个时候才能知道好处吧。随后，顾凡又给宿舍门和厕所以及床铺升级了一番，3级宿舍升级成功，每日产出鬼币乘5。4级宿舍升级要求：鬼币乘1000，石头乘1000，金铁乘500，钢材乘100，送过一次信。3级宿舍门破旧石门升级成功，可防御大量2级昌鬼，2只以下的3级昌鬼。4级宿舍门建造要求：石头100，鬼币乘100，宿舍升级到4级。3级厕所升级成功，新增洗手台。4级厕所建造要求：石头乘100，鬼币乘100，宿舍升级到4级。3级床铺的话，需要的棉花有点多，顾凡发现还缺一些棉花。交易市场上售卖棉花的玩家有3个，一一向他们购买之后刚好足够。3级床铺普通小床升级成功。4级床铺建造要求：木头乘100，鬼币乘100，棉花乘50，不乘10，宿舍升级到4级。一一升级之后，整个宿舍发生了变化。先是大门从原来的木门变成了石头做的门，比先前的木门坚固了许多，防御的鬼怪也出现了3级昌鬼的提示，这说明升到3级之后可以放松一段时间了。现在3级昌鬼还没有出现，4级昌鬼更是遥遥无期。门口还有一个鬼仆帮忙守着，昌鬼又不会攻击鬼仆。一时间2人对视一眼，心情放松了很多。随后厕所也发生了变化，现在的厕所虽然还不能冲水，也没有洗澡的淋浴头，但是却有洗手台，洗手台给出的水资源可以用来洗澡和冲厕所，比之前方便了很多，也不用浪费那么多鬼币了。最后就是普通小床，小床的模样升级了一番，从先前的 1.5乘2米的小床变大了一些，变成了2乘2米。同时上方的床垫、枕头、被子3件套也再次焕然一新，上面的补丁以及破旧的痕迹已经消失，取而代之的则是一张白色的被褥，虽然无法和酒店内的比，可是显然比先前的破旧被子好太多了。顾凡，我们的家现在变得那么好了。苏黎月一脸惊喜地说道。是啊，这套房子在先前放在大城市，1平米也至少要2-3万呢，相当于100多万的房子，而我们现在只需要交微薄的鬼币就可以租到这一套房子，可比打工好太多了。苏黎月感慨道。如果他这句话被其他玩家听到了，那些玩家肯定指着苏黎月的鼻子骂街。如今高的死亡率下，现在公寓内已经不到20人。等等，我们这里的面积这么大，但是703和70万0 2704两个房间相隔得很近啊，这多余的空间是哪里来的？顾凡脸色一变，突然说出漏洞。2人打开宿舍门看了看，又对比了一下，很显然和顾凡说的一模一样。此时的宿舍面积已经完全涵盖了隔壁另外2个宿舍，可是依旧是独立的。704和702和703都是独立的，这说明了3者的空间有所叠加。一时间2人的头皮有些发麻，这种公寓到底是谁创建的？谁有这种能力？宿舍门内的空间和宿舍门外的空间是同一个空间吗？那等今后宿舍升级到4级、5级甚至6级，算了，顾凡，咱也别想那么多了，面积大了对我们是好事，这就足够了。而且我们只需要按照游戏规则就可以一直在这活下去，不好吗？苏黎月连忙拉了拉顾凡的衣角，安慰道。是啊，你说的有道理，倒是我都想了。很快苏黎月拿着洗澡用品前去洗澡，哗啦啦的水声在厕所内响起，厕所的面积也增加了许多。苏黎月洗了足足半小时，她好好的把身体的污垢里里外外都洗了一遍。同时鬼币商店内的洗发水、沐浴露等等都比穿越前蓝星的某些大品牌的好用，最起码苏黎月是这样感觉的。很快苏黎月在浴室里洗得身上香香的，她打开洗手台的水龙头，并且用手接着自来水泼在自己的身上。很快冰凉的水流淌过她的肌肤，带走了一身的疲惫与尘埃。她拿起柔软的毛巾将全身擦拭干净。随后苏黎月正准备在2人共同的背包内拔出衣服，
脑海中忽然浮现出先前顾凡对他说的话，陷入短暂的思索。片刻后，苏丽月先是挑选出一条精致的小裙子，那裙子是淡淡的鹅黄色，裙摆处有着层层叠叠的蕾丝花边。接着，他又拿起一件与之相配的白色短款上衣，上衣的领口处点缀着小巧的珍珠，并且有些开。穿戴好上衣和裙子后，他的目光落在了一双黑色的渔网袜上。他拿起渔网袜，缓缓地将其穿在修长的双腿上，这样应该好看吧？苏丽月在心中暗暗想到，脸上微微泛起一抹红晕，带着一丝紧张与期待。他深吸一口气，忐忑地迈出了厕所的门。顾凡原本正随意地站在一旁，听到声响，顺势将目光投向苏丽月。刹那间，他只觉眼前一亮。此时的苏丽月上半身穿的那件白色短款上衣，恰到好处地勾勒出她纤细的腰身，领口有些开，低头就能够看到些许沟壑。搭配的鹅黄色小裙子俏皮又可爱，蕾丝花边随着她的动作轻轻摆动，而下身的黑色渔网袜更是为她整体的装扮增添了独特的性感韵味，与清新的上半身形成了奇妙的碰撞，使得苏丽月此时整个人看起来既甜美又带着一丝不经意间的诱惑，魅力十足。怎么样，还好吗？苏丽月有些紧张问道。可以，真好看。顾凡夸赞道。行，那到你去洗澡了，洗完澡我们可以好好休息了，我等你。顾凡很快3、2下就洗完了澡。苏丽月有些紧张，因为有着鬼仆在门外守夜，所以今天晚上就不用守夜了。两人都躺在了大床上，盖着同一张被子，肩膀碰着肩膀。过了一会，苏丽月很是紧张，向一旁的顾凡问道：顾凡，你睡得着吗？我有点紧张，你呢？要不我们聊聊天吧。然而一旁的呼噜声却缓缓响起。顾凡居然睡着了。苏丽月嘴角抽了抽，生了闷气的一样滚了滚，把盖在顾凡身上的被子给夺走。昨天一整天经历了足足2场室外生存，顾凡不累就怪了，当然一下子秒睡，哪里还会想着这些那些。不过有着大美人睡在一旁，这种感受还挺不错的，就是有点冷。等等，顾凡大晚上被冷醒，坐起身看到苏丽月把自己的被子抢了过去，他嘴角一抽，足足1米8宽2米长的被子也被抢走了。随后顾凡将被子抢了回来。第二天一早接近6点的时候，顾凡突然感觉有些喘不过气来，有什么东西压在自己身上，还有点香香的。他睁开眼睛，苏丽月已经扒在了自己身上，整个身体卷进了被子里，两人就这么搂在一起。不，准确来说是苏丽月把顾凡当了抱枕，她的大腿还压在顾凡的腿上。与此同时，6点钟刚好到了，两人耳旁都响起系统提示：叮，剩余玩家16人，外出玩家3人，共19人。如今为求生第5日，检测到10086公寓有2间宿舍玩家拖欠房日超过3日期限，随机抽取这2名玩家处死。请所有玩家牢记，目前活着的玩家都是精英，不要出现拖欠房租的行为，感谢玩家们的合作。求生5日，所有公寓长将发生第1轮淘汰，1-10号、11-20号，以此类推，每10个公寓之中，根据系统评判，综合排名第1的公寓将继续存在，公寓长权限能力升级，其余公寓长将被清理。10086公寓存活人数为19人，在10081公寓至10090公寓内存活人数最多，为人数存活排名第1。10086公寓内拥有唯一的3级宿舍以及多间2级宿舍，宿舍等级排名第1。10086公寓内，玩家完美通过的室外生存游戏为3个，玩家存活实力排名第1。综上所述，10086公寓为综合排名第1的公寓，其余公寓的玩家将获得宿舍搬迁令。为了方便搬迁，今日之内，10086公寓除了已拥有玩家的宿舍，其余无人宿舍在今日不会出现物资以及鬼怪。其余玩家需前往10086公寓，使用公寓搬迁令将自己原本所在的宿舍搬迁至10086公寓内，宿舍房号先到先得。搬迁前后宿舍等级、家具等级将不会发生变化，持有宿舍搬迁令不会被公寓外的鬼怪攻击。搬迁之后，其余公寓玩家将成为10086公寓的玩家。搬迁之后，明日10086公寓的全体老新玩家将进行一次集体室外生存。注：为了公平，搬迁并不算做一次外出。10086公寓将进行扩建，原本为25层，每层10宿舍，扩建为30层，每层14宿舍，共406间宿舍。同时，一层设施将新增为10个单人鬼泣游戏房、10个多人鬼泣游戏房、3个鬼币商店、1个鬼币饭店、1个鬼币家具店。奖励10086公寓所有玩家1点鬼气，请继续多多努力。耳旁的消息让顾凡和苏丽月都睁大眼睛，两人没有丝毫此时的姿势觉得不对劲，反而是在思索今天的大变化。首先就是公寓长之间也有淘汰，并且淘汰更加残酷，和昨天公寓长聊天的内容相差不大。原本他们两人还以为是公寓长瞎编的，这么看来其实不是，公寓长真的希望玩家们能够活下来，并且变得更强，这和公寓之间的竞争评判有关。就好比为什么前几天游戏规则新增，若是能带回别的宿舍的玩家将获得奖励，但是貌似没有一个玩家对这个规则上心。其次，整个公寓扩建了，房间数量足足高达400多，也会有100多名玩家蜂拥而至的前往本公寓，到时候想都不用想，竞争肯定更加激烈。1楼也出现了新的建筑，饭店、家具店。
也不知道饭店的饭菜合不合口，有没有特殊功效，家具店是否和房间内的床铺、桌子、椅子这些有关。值得一提的是，桌子椅子无法升级，有些图纸也和这些无法升级的家具有关。同时最重要的2点就是要进行一次大范围的多人生存，到时候100多号人会前往哪个地方进行生存。顾凡的鬼气数量也从1点来到了2点。两人很快分析讨论了一番今日变化。苏黎月感慨道：顾凡真的出大事了。他压在顾凡身上。是啊，确实是大事。顾凡不自觉地将目光看向苏黎月的身前。苏黎月这才反应过来，两人貌似姿势不太对劲，尤其是现在大早上，顾凡正处于气血旺盛的时候，两人缩在被子里就和热恋的情侣一样。顾凡，你怎么会在我下面？苏黎月结巴问道。你看看你在床的位置在说话。苏黎月瞅了瞅，这才发现是自己的问题，连忙麻溜地起身。对不起顾凡，我不是故意的。随后他内心也有些疑惑，明明昨天他把被子抢走了，为什么现在被子会出现在顾凡的身上？联想到穿越前苏黎月每晚睡觉都会抱着抱枕睡，他也只能将原因归咎于自己这个不好的习惯了。两人起身后一前一后洗手间上了个厕所，处理完早上的琐事后，顾凡就收到很多玩家的私信以及聊天频道的各种艾特。10086公寓聊天频道，现在的聊天频道还有19人，这说明其余10个公寓的玩家还没有正式成为该公寓的玩家，估计等搬迁宿舍之后才会成为吧。各位，你们怎么看？10个公寓将变成一个公寓了，而且貌似我们还是最强的一个公寓。我的天，5天死了足足3/4的人，结果我们存活的人数反而还是最多的，难以置信啊！这很好理解，我个人觉得是因为有顾凡大佬在，带领了2次室外生存都没有减员，别的公寓进行室外生存都会出现各种各样的减员。的确，我和一个10088的公寓玩家添加了游戏方式，他告诉我，他们的玩家都不愿意进行室外生存，因为去一批就全灭一批，现在只剩下14个玩家了。等等，那这样的话，人数应该比我们高才对吧？毕竟室外生存一去就是死，那只要待在宿舍苟活5天不就行了？等等，你们有没有发现，这些天的物资宿舍的数量都比鬼怪宿舍的数量多？我们大晚上在夜间游荡的伥鬼也没有太多。你们关注点都和我不一样啊！顾凡大佬他好像已经升级3级宿舍了。顾凡大佬牛逼，我知道为什么了。我有10087公寓的玩家联系方式，他告诉我们，晚上的伥鬼照样又多又凶，鬼怪宿舍也非常多。这极有可能是因为白天参加室外生存任务的玩家们不积极，所以晚上以及在某些方面对玩家就不能网开一面。这人的名字叫端木天。他的回答让顾凡略微高看一眼，不仅是回答，还有这个稀有的复姓姓氏。同时众多玩家都往这个地方猜测。是啊，昨天还有26人，今天就只损失了7个，其中还有因为没有交房租嘎了的人。陈凯突然发言道。陈凯，诸位，我是陈凯。毫无疑问，我们作为10086公寓的团体是一伙的，彼此之间不应该互相斗争。接下来出现的室外生存，根据我的猜想，可能会出现10个公寓之间的斗争，我们彼此一定要合作在一起，一起对抗其余9个公寓的玩家。陈凯的话让很多玩家都赞同，他的人缘在整个公寓还挺广的，或多或少和玩家之间都有联系。杨云，我推荐顾凡大佬成为我们公寓的领头人，他的能力强大且富有责任心，2次室外生存都被顾凡大佬拯救。王爷，我也是，接下来我都听顾凡大佬的。聊天频道的艾特就来源于这些。事实上顾凡也有所猜测，看了一眼众人对自己的推荐，还别说，这种感觉挺爽的。哎，为什么他们都不推荐我当老大？明明我也很厉害的。苏黎月好奇问道。顾凡没有理会愤愤不平的苏黎月，而是在聊天频道上发言。顾凡，感谢诸位的抬举，当领头人不至于，不过根据这5天的相处，若是明日真的会出现公寓之间的竞争，自家公寓的玩家肯定会照顾一番。与此同时，陆陆续续的已经有玩家到了本公寓，19名玩家的数量一直在涨。喂，顾凡，不管咋说，那也是明天的事情。今天我们先去1楼新开的饭店吃点东西吧。苏黎月提议道。顾凡点点头，走，下去看看。对了，顾凡突然想到什么，先联系了刘月以及李永恒、杨云、李萌萌4人上来。这4人刚好要么失去胳膊，要么失去腿。几人很快来到了门口，不知道顾凡有什么意思。原本李永恒一肚子不想来的，但是一旁女朋友柳文燕的劝说搀扶下，李永恒才一跳一跳的出门，来到703门口。当他们几人看到703门口的小鬼，顿时吓了一跳。这可是白天啊，怎么会有鬼？不过这小鬼没有攻击几人，反而是歪着脑袋看他们，甚至长相酷似顾凡的小时候。一时间这让几人有了大胆的猜测，这小鬼该不会是顾凡的吧？顾凡打开门，开门见山道，几位都是在电锯鬼失去部位的吧？陈凯，你的已经恢复了。是这样，我昨天晚上外出任务，宿舍升级到了3级，因为是前5名，所以奖励了器官修补卡片，这玩意可以。介绍了一下功能后，几人顿时惊喜地看着顾凡。陈凯也有些高兴，他感觉自己认对老大了。虽然刘月和自己并不是情侣，也不是夫妻，就是普通舍友，但是这几天相处也多多少少起了和顾凡与苏黎月那样的氛围，所以在得知刘月能够恢复，当然高兴。
慢着，我不是免费给你们的。顾凡补充道，因为陆陆续续会有别的宿舍的玩家赶来，今天还有1天时间，你们的宿舍想成为前5名多多少少有点困难，尤其是失去了手臂或者大腿。所以这3张器官修补卡是借给你们的，刘月1个，李永恒1个，杨云和李萌萌你们是同一个宿舍的，可以一人在宿舍休息，另一人前去游戏。等今天你们完成了生存游戏，回到了公寓，升级宿舍，获得了游戏系统给的卡片后，每个人都必须要还，还得额外给100枚鬼币的租借费用。顾凡并不是狮子大开口，先前看顾凡不爽，甚至有些许敌意的李永恒也沉默了。他也看得出来顾凡这个举动是善意，如果升级到3级宿舍晚了，这才是亏，因为谁也不知道新来的玩家实力如何，会不会抢先升级到3级宿舍。陈凯激动道，顾凡大佬，我们一定会还的，这是100枚鬼币。说完他就给了顾凡100枚鬼币。杨云和李永恒也不意外，6人除了李萌萌打算前去参加室外生存，不过顾凡和苏丽月就不去了。昨天奔波了1天，总要有休息的时间，更重要的是4级宿舍只需要资源就行。昨天晚上已经出去送了1次信，没有外出的要求。王爷和瞎了1只眼的王梅梅打算一起前往，于是7人很快接了多人游戏房的生存任务，出了公寓。顾凡，你就不怕他们全灭了？这样下来咱们就亏了3张宝贵的器官修补卡片。苏丽月好奇问道。顾凡笑了笑，有陈凯和柳文燕在，问题应该不大。李萌萌不是还在公寓着吗？杨云就算凉了，李萌萌也欠我们1张卡片。王爷和王梅梅活不活也和我们无关，更重要的是先前陈凯遛鬼的方式证明了他的能力，如果因为这次获得了他的信任，每次游戏都能带上他。苏丽月貌似想到了什么，咧嘴嘿嘿一笑，这样咱们就有弄不死的替死鬼了。嗨嗨，不要说那么难听。顾凡拍了一下苏丽月的脑袋，好，你别打我头，长不高怎么办？苏丽月拍了回去，义正言辞地盯着顾凡大喊道，你都1米7几了，还长个大啊？苏丽月歪着脑袋想了想，好像有道理，现在这个身高就挺好的，和顾凡挺搭配。而且我有一个预感，那就是生存任务的地点可能会和玩家的平均实力有关，如果我不在的话，说不定他们进行的生存任务就会很容易。顾凡解释道，好了，走吧，下楼吃个饭，顺便看看家具。苏丽月跟了上去，自然而然地主动牵上顾凡的手。顾凡也没有在意，两人也不是第一次牵手，关系大概在朋友之上，情侣之下，暧昧的阶段吧，毕竟都睡在一起了。现在两人的资产很多，别看昨天晚上升级了一番，消耗了大量鬼币，可是因为送信任务，再加上2次的室外生存，依旧有4位数的鬼币，更别说还有价值非常高的6份医疗注射剂，以及10个鬼器武备匣，相当于1半的优秀级别鬼器武器了。同时还有驱鬼香，驱鬼香可进行点燃，点燃之后各种鬼怪将无法靠近，同时驱鬼香将会进行燃烧，越强大的鬼怪靠近，驱鬼香燃烧的越厉害，一般而言可以坚持1个小时。驱鬼香是一个白色的蜡烛，蜡烛可以进行点燃，不过需要打火机点燃，两人都没有打火机，根本无法使用，所以去吃饭的时候顺便看看商店有没有打火机买。毫无疑问，现在最珍贵的便是驱鬼香了，足足可以驱赶鬼怪1小时。就是如果碰到的鬼怪太过强大的话，就会燃烧的厉害，燃烧的厉害应该代表了缩短时长，最起码顾凡是这样想的。来到楼下后，陆陆续续碰到了陌生面孔的玩家，他们好奇地打量着这座公寓，然后准备挑选合适的宿舍。顾凡也懒得和他们打招呼，正准备前往商店看看，今天用来休假就很好，努力了好几天了，也该休息休息。只可惜，喂，那边的那个小妞能认识一下吗？只见一个身形魁梧、满脸横肉的粗犷大汉，嘴里叼着一根还在冒着火星的香烟，大摇大摆地走过来。他身后紧紧跟着4个小弟，几人刚好从公寓的大门口进来。而刚巧不巧的是，顾苏2人刚刚下楼，大汉原本漫不经心的目光随意一扫，带了自瞄的视线就直直地落在了苏丽月身上。原因很简单，苏丽月面容清纯秀丽，娇嫩欲滴，身材更是婀娜多姿，凹凸有致，尤其是那双浑圆修长的美腿上穿着的黑色渔网袜，更是若隐若现地勾勒出腿部迷人的线条。这妞极品！我去，这几人有胆量，居然敢找顾凡和苏丽月的麻烦。确实啊，先前找他们麻烦的都死了，这几人应该是新人吧？看样子是其他公寓的扛把子。听着旁边人的话，胡大海忍不住就挺起胸膛，不过却自动过滤了前2句话。在他眼里，不过是区2个年轻，根本不用放在心上。林子大了，什么鸟都有，这个道理也可以放在人身上。原本公寓人越少，傻逼就越少，只不过来了很多其他公寓的人，傻逼就多了起来。不错，我正是10087公寓的扛把子，小妞要不要跟我混啊？胡大海笑呵呵地对着苏丽月喊道。他靠着自己的手段，已经拿下来10087公寓的很多女玩家了。在胡大海眼里，所谓的全民穿越就是天堂，尤其是开局觉醒了天赋。而很快，王甜甜也带着舍友从大门走了进来，看到这一幕，顿时一惊。10087靠得最近，自然大部分到的都是10087的玩家。喂，甜甜，不要出头，这可是胡大海，他的天赋可不简单。一旁的舍友提醒王甜甜。
王甜甜却摇摇头，不管怎么说都是见过一面的朋友。他很快就朝着两人走去。与此同时，苏丽月冷冷对着胡大海说道：“不好意思，我有男朋友了。”苏丽月的意思很明显，男朋友正是顾凡。顾凡看了一眼苏丽月，心里感慨红颜祸水的同时，不过也没有反驳。那不是加分项吗？看，哎，小子，看你细皮嫩肉的，现在跪下将你女朋友献给我，我可以给你10个鬼币，怎么样？够多了吧？胡大海呵呵笑道。等等，大海哥，他们是我认识的朋友，还请。王甜甜连忙凑过去说道。然而莫等胡大海说什么，顾苏两人已经走了。喂，等等，我让你们走了吗？胡大海身躯突然变大，整个人来到了3米多，这是他的天赋 A 级巨大化，可以变成原来的2倍大小，同时力量也增强数倍，可以短暂抗衡强大一些的鬼怪。不过因为他没有掌握鬼气，所以在巨大化后只能进行短暂的抗衡。他一巴掌打飞前来劝说的王甜甜，然后很快挡在了两人的跟前。顾凡正准备拿出武器，苏丽月却制止了，挡在了顾凡的跟前。没事，顾凡，我来。根据苏丽月的想法，现阶段也没有隐瞒天赋的必要了，使用鬼气对付胡大海太浪费，而且现在到处都是新玩家，不立威的话，难免会有更多的奇葩来找麻烦。扮猪吃虎，扮多了就成猪了。顾凡有些惊讶，他貌似猜出来苏丽月想用什么办法对付这个胡大海，不过他没有制止，因为苏丽月的想法和他相同。苏丽月很快拿出一把长刀，上面没有一丝黑气，也就代表了这个长刀没有蕴含一点鬼气。小妞，你要用这个玩具对付我吗？你们连鬼气都没有吗？这么寒酸，笑死爷了！胡大海差点要笑出了声。在众人好奇的目光中，苏丽月发动天赋，顺便对着自己的心脏狠狠扎进去。喂喂，别自杀，这不浪费了？胡大海吐槽道。只是下一刻，胡大海感觉一把长刀插入了自己的胸口，他瞳孔微缩，手忙脚乱地拿出一个医疗注射剂，准备对自己使用。只可惜心脏被长刀彻底戳穿，他哪怕巨大化了，体力值来到300点，也瞬间被清空。很快，他在小弟们惊恐的目光中倒在了地上。苏丽月受到的伤害被完美转移到了胡大海身上。苏丽月拔出长刀，和他预想的一样，在发动天赋的一瞬间，转移伤害的时候，自己就是无敌的。不愧是 S 级天赋，恐怖如斯。相反，顾凡的 S 级天赋反而有些弱了。当然，此举也消耗了大量体力，足足20多点。体力值是根本，只有体力值的数量来到几百，甚至4位数，才能完美发挥灾星的能力。顾凡因为有2点鬼气，所以体力值满值为120。苏丽月的有1点鬼气，体力值满值为110。不过嘛，因为苏丽月虽然没有受到任何伤势，可是却依旧遭受到了同样的痛感。此时的苏丽月眉头微微皱着，绝美的表情露出一丝凄凉的意味。苏丽月成长了很多。击杀玩家胡大海，获得胡大海和萧山财产的一半，获得鬼币乘326，木头乘232，石头乘122，金铁乘72，钢材乘32，获得普通品质鬼气大刀乘1，获得医疗注射剂乘1。可能是因为胡大海还没有和他的舍友安家，所以显示的不是宿舍，反而是他和他舍友的财产一半。此时，在众人惊恐和不解的目光中，大汉倒在了地上，气息全无。另外4个小弟见状，惊恐地看着这一幕。老大怎么睡觉了？不对，老大好像死了。可恶，你们2个做了什么？你们2个是鬼！王甜甜被打了一巴掌，正想起身继续帮忙，结果就看到了这么奇葩的一幕。我杀了你！一名冲动的小弟冲过来，拿出一个冒着黑气的匕首插向顾凡。顾凡也没有躲，哼，吓傻了吗？然而下一刻，他就扑了个空，从顾凡的身上穿了过去。鬼！这2人是鬼！那小弟名叫萧山，恰好是胡大海的舍友。他一脸恐惧地喊道。周围的玩家早就绕开了好远，根本没有人敢靠近几人。苏丽月正想继续自残，斩草除根这4个小弟，顾凡却阻止了。别自残，你这样我会心疼。说完，他拿出没有任何鬼气的消防斧，对付你们何须用到鬼气？顾凡来到萧山的面前，一斧子砍在他的脑袋上，一下子就他的脑袋劈砍一半。有了2点鬼气的加成，顾凡的肉身力量也多了很多。难以想象，当鬼气数量超越10的时候，会不会成为大力士？消防斧也消耗了很多耐久度，不过因为不是鬼气武器，所以根本不心疼。萧山砍不到他，他砍得到萧山，这怎么玩？其他3个小弟也连忙逃跑，然而一一被顾凡追上，3人逃跑速度不一样，恰好给了顾凡1v1的机会。有小弟反击，也都被顾凡隐身躲过。在苏丽月崇拜的目光中，顾凡以1人之力连续杀了4个人。他微微喘气，清点了一番收益。好家伙，5个人，3个宿舍，本应该有6个人的，但是却死了1个。3个宿舍带来的收益，让顾凡现在的鬼币数量重新来到了2000多，还有2个医疗注射剂以及一大堆资源，就连钢材也超过了50个。现在的资源再补充一下金铁的数量，就可以给宿舍升级到4级了。顾凡有些恍惚，杀了3个宿舍的人，获得资源比玩一次生存游戏多太多了。玩家顾凡连续杀死4人，为10086公寓第1个连续杀人最多的玩家，
检测到玩家顾凡也为第一次杀人的玩家，杀人最多的玩家，获得称号恶贯满盈。注：称号可选择佩戴，也可以选择不佩戴。恶贯满盈，增加20点体力值，10点理智值，1点鬼气。副作用：减少些许魅力值，魅力值的高低可能会影响部分玩家之间的交涉，大部分玩家会害怕嫌弃魅力值低的玩家，小部分玩家可能会喜欢，也可能会影响鬼怪选择的目标，大部分鬼怪不太喜欢追杀魅力值低的玩家。注：因为除了体力值、理智值、鬼气值外，其他面板数值巨线需要用到不同类型的数值卡。我去，杀人还能够获得称号？顾凡有些惊讶，他怀疑是公寓厂给他开的小灶，但是却没有证据。同时，顾凡还了解了什么叫做其他数值。按照游戏部分数据化风格，实际上生命值、攻击力以及防御、速度、魅力值这种应该能够巨线才对。可惜这些数值必须得找到数值卡，不然就不会和体力值一样选择使用数据的方式巨线出来。他默默地佩戴。很快，顾凡周围出现莫名的气场，恶贯满盈的称号开始发挥作用。苏黎月在后方崇拜地看着顾凡，称号的提示声他刚刚也听到了，因为两人是舍友。不知道为什么，顾凡佩戴称号后他更加喜欢了，总感觉这玩意根本没有降低顾凡魅力值，反而增加了很多。顾凡，你太帅了！苏黎月跑过来，自然而然地挽着顾凡的手臂，崇拜道。一旁看热闹的玩家只感觉到恐惧，这两男女简直就是怪物，鬼怪都没他俩恐怖。王甜甜也是愣道，原来顾凡和苏黎月是10086公寓的扛把子，根本不需要我的帮助啊。同时他也庆幸添加了顾凡的好友，也不知道刚刚帮助顾凡说话有没有被这位大佬记得。太可怕了，这两人就是10086公寓第一宿舍吗？是啊，我是10088的，发展最快的宿舍，根本没有这两人厉害。我倒是知道为什么10086公寓能够成为10座公寓的第1名了。这胡大海死了也好，他奸杀了我的女朋友，我恨不得他死。话说回来，胡大海的资产是不是很丰盛啊？被顾凡他们获得，他们岂不是更加富有了？众人不断窃窃私语，有名玩家在楼道默默地注视着这一切，有点意思，不愧是我们公寓的2个大佬。端木天笑了笑说道，希望能够和他们合作吧，也不知道我的天赋能不能入得了他们的眼。说完，他的瞳孔闪过一道光芒，端木天收回目光，上楼准备回宿舍。同时，一个黑色的小鬼仆突然并肩而过，来到了1楼。看到了鬼仆出现，端木天脸色一变，来不及思考白天为什么会有鬼怪出现，正打算对鬼仆动手，然而下方出现冷喝声，你想对我的鬼仆做什么？此时顾凡和苏黎月站在了楼道下方，小黑见状立马下楼来到了顾凡后方。一时间端木天再次一愣，然后大脑飞速运转，反应过来，哦，顾凡大佬，这鬼仆原来是您的，我还以为是夜晚的小娼鬼，真是抱歉了。端木天语气带着歉意，见顾凡不找自己麻烦，很快就上楼离开。而周围的玩家则是彻底傻眼，还有一些新来的玩家待在公寓大门口，根本不敢进来，尤其是看到顾凡身后的鬼仆。小黑，顾凡喊道，吃掉那5具尸体。听到命令的小黑根本不敢怠慢，同时眼神也闪过一抹贪婪，很快扑了上去。本质上作为鬼怪，小黑就是吞噬人肉人血以及任何含有鬼气的东西成长的，但是吧，用鬼币喂养又太过浪费了，所以有尸体当然要废物利用，反正这些尸体迟早消失，不如在消失之前供给给小黑营养。至于其他玩家会不会因此感到恐惧，从而害怕顾凡？不错，这就是顾凡想要的第2个效果。在众人惊恐的目光中，鬼仆扑到尸体的上方开始不断啃食，嘎吱嘎吱的恐怖声音在1楼大厅响彻。少部分玩家不忍直视，逃窜上楼，大部分玩家都留在原地，仿佛腿上生根。终于，小黑吃完了，骨头带肉全都吞下，坐在地上摸了摸圆滚滚的肚子，像极了吃饱的小孩。干得不错，小黑。苏黎月在一旁嘿嘿笑道。经过这么多次鬼怪，他心里也没什么膈应了，尤其是小黑是自己人啊，不对，应该说成自己鬼。小黑在商店门口等候，顾凡命令道，然后拉着苏黎月先是来到鬼币商店。顾凡和苏黎月进到商店后，众人才长吁一口气，太恐怖了，居然连恐怖的鬼怪都能够命令，这就是10086公寓的最强者吗？有没有10086公寓的朋友和我说说顾凡大佬的实力？总而言之，言而总之，这两人绝对不能招惹。各位撤吧，买东西的去买东西，吃饭的吃饭，玩游戏的玩游戏去。来到商店，顾凡有些心疼地看着苏黎月，黎月，你还好吧？居然直接插进自己的心脏，你也是真够大胆的。苏黎月嘿嘿笑了笑，其实我觉得还好，一开始还很忐忑，但是这么做我又有点刺激的感觉。喂，顾凡，要不今后遇到坏人我都这样解决了吧？你可真是个变态，好好的社恐校花怎么会变成这样？顾凡心里百思不得其解。哦不对，现在的苏黎月还是社恐，只不过是让社会感到恐惧罢了。你还好意思说我？拿起砍刀砍杀4人的时候，跟不要命的疯子一样，我都被吓了一跳。不过也挺，因为我不想你受到伤害。顾凡插嘴打断道，认真的看向苏黎月。如果靠女人自残来对付敌人，
那我和懦夫有什么区别？苏黎月呆住了。顾凡说这话的样子好帅啊。苏黎月心动了，不过很快他就想到某某笔记男主的一句话：喂，顾凡，你是不是还得说一句伤害女人的事我做不到啊？顾凡嘴角抽了一下，没有再理会。嘿嘿，开玩笑的，顾凡你真帅。苏黎月笑呵呵，拉着顾凡的手喊道。两人逛了一下商店，买够了升级4级宿舍的材料。不错，新材料钢材在今天也出现了，一个钢材足需要20鬼币，价格是金铁的4倍。顾凡买了大概20个钢铁，就花了400个鬼币。同时还有新的东西购买，比如鬼器，一个普通级别的鬼器匕首大概售价100枚鬼币。只能说鬼币商店还挺黑心，普通级别鬼器匕首捡起来的介绍只需要50鬼币，结果当然仅限这把武器，别说优秀品质的武器了，就连普通级别的鬼长刀、鬼棍子都没有。除了鬼器之外，还出现了各种食物饮料，如压缩饼干、糖果、可乐、雪碧、饮料。貌似一天一天的过去，整个公寓发展的越来越好了。也不知道这些是不是公寓长的手笔。苏黎月买了很多零食，两人结账了一番，走出商店。喂，顾凡，你说有没有一种可能？苏黎月突然奇思妙想到，咱们的公寓长也是全民穿越来的，而公寓长的体系和我们玩家体系不一样，我们玩家发展的好，帮助公寓拿了很多指标，所以公寓长才有机会不断发展公寓，和我们发展宿舍一个道理。不错的脑洞，苏黎月，我发现你咋越来越聪明了？刚穿越你就和呆子一样。喂，怎么说话的？说话间已经来到了饭店，欢迎鬼币饭店。一旁的骷髅用沙哑的声音说道。和商店不同，里面没什么玩家，只有5、6个，座位倒是20来个，每个座位都是前后2个桌子，一共可以容纳40多人。我先去点餐。顾凡和苏黎月来到角落，正打算去前台点餐，却发现得到提示：鬼币饭店无需前台点餐，无需扫码点餐，入座即可，请选择需要点餐的内容，每人限点1份。选择1，红烧牛腩面乘1，售价鬼币乘15，库存25。热气腾腾的红烧牛腩面，食用可恢复30点体力值，5点理智值。选择2，肉夹馍乘1，售价鬼币乘10，库存28。肥瘦相间的肉夹馍，食用可恢复20点体力值，10点理智值。选择3，烧鹅乘1，售价鬼币乘35，库存3。整只红灿灿的烧鹅配1份米饭，食用可恢复50点体力值，15点理智值，体力值上限+1。食物眼花缭乱，大部分食物都可以恢复体力值和理智值，只有一只烧鹅和一只酱香猪肘子可以永久增加1点体力值。顾凡，咱们点烧鹅和肘子吧，刚好我也好久没开荤了。顾凡点点头，能够增加上限的食物都是好食物，库存也很紧张，当然是先到先得。选择烧鹅和酱香猪肘子配2碗米饭。顾凡选择后，靠在椅子上，对面的苏黎月一直盯着自己，两人就这么对视。顾凡被盯得有些不好意思，或许应该并排坐要好很多。喂，顾凡，你说咱们这个样子是不是有点像是在约会啊？苏黎月眨了眨眼睛问道。顾凡耸耸肩膀没有回应，不过根据苏黎月这个说法，好像真有点。呸，不解风情的男人。苏黎月吐槽道。很快烧鹅和肘子端了上来，请慢用。骷髅说完正要离开，你们怎么那么快送上来？难不成是预制菜吗？顾凡好奇问道。然而这烧鹅和肘子真不像是预制菜，烧鹅通体呈现出鲜艳的红色，表皮被烤得金黄酥脆，微微泛着油光，散发出诱人的香气。肘子更是让人垂涎欲滴，它炖煮的恰到好处，软糯脱骨，很明显穿越前只有那种质量很不错的大排档才能够做得出来。骷髅没有理会，可能他也不知道是做出来的，他只负责说欢迎光临和端菜。一旁穿着黑色风衣的玩家呵呵笑道。顾凡大佬，这些食物的味道根本不是商店内的便当能比的，你尝尝就知道了，我总感觉和穿越前酒店内的饭菜一样，味道可口。顾凡点点头，很快和苏黎月分了起来，两人一人半只烧鹅，半只肘子，再吃2碗饭，10来分钟食物就干干净净了。嗝，苏黎月摸了摸圆滚滚的肚子，打了个嗝。啊，好爽，好久没有吃这么爽了。同时在吃完后，耳旁响起提示音，体力值+1，半只烧鹅就是 0.5， 半只肘子也是 0.5， 看来咱们今后都可以这么吃。苏黎月嘿嘿笑道。两人饱餐一顿，走出饭店后，再次来到对面的家具店。家具店的东西不多，有垃圾桶，也有箱子，还有沙发和冰箱，甚至还有洗衣机。沙发和冰箱以及洗衣机，前者需要50鬼币，后两者都需要100鬼币，价格都挺贵的，需要3位数的鬼币，而且购买回来都是1级，还得需要慢慢升级才行。不过对于两人来说不过是小菜一碟，2000左右的鬼币虽然上不上鬼币自由，可是购买家具还是轻轻松松的。有了家具等于体验感变好，等于心情愉快，等于幸福度提升，等于房租降低。或许等幸福度越来越高，可能还会出现房租和产出相当呢。当然这个只是猜想。买了洗衣机、冰箱、沙发，装进背包回到宿舍。今天公寓内没有物资公寓，想要获得鬼币只能玩游戏，所以
游戏房哪怕增加了很多，依旧在排着队伍。尤其是新入住的玩家越多，排队队伍越长。不是所有玩家都和顾苏两人一样有着充裕的鬼币，没有足够的鬼币交房租，就只能等死。回到宿舍，顾凡第一个做的事情就是升级4级宿舍，消耗一大笔资源和鬼币后，顾苏两人的财产缩减了一大截。毕竟光是鬼币就需要1000枚。4级宿舍升级成功，每日产出鬼币乘10。5级宿舍升级要求：鬼币乘3000，石头乘2000，金铁乘1000，钢材乘200，送信次数乘2，参加大型生存游戏乘1。看到5级宿舍的升级要求，顾凡脸色一变，3000鬼币，我去，这得玩多少轮游戏才能攒到啊？现在两人的鬼币只剩下900多枚了。除了升级4级宿舍门之外，其余家具都没有升级，一来是先攒着没有必要升，二来是留着鬼币安全感更高。同时4级宿舍的变化也很大，首先就是面积从50平米来到了100平米，中间更加宽敞了，整体格局也来到正方体，形成10米乘10米的格局。其次便是因为前5名升级到4级宿舍，所以获得了游戏失败豁免卡乘2。这张卡更加高级，不论什么游戏，失败后都可以免除任何副作用，包括处死，就相当于古代的免死金牌吧。不过古代的免死金牌都得看皇帝的脸色，这张卡却不用，显然更加高级。最后便是每日宿舍的费用提升到了50枚鬼币，也就是说，按照这个价格，现在两人的存款只能坚持20天不到。当然了，因为购买了新的3种家具，加上2人感情不错，幸福度减免了10鬼币，也就是每天消耗40鬼币，再加上产出，每天就消耗30鬼币。2人隐隐约约感觉到不对劲，总感觉这幸福度的设定就是个套路。苏丽月，我把你脏衣服丢进洗衣机洗了。顾凡只有1套衣服，苏丽月道是有好几套，也不知道什么时候1楼开个服装店。可以。顾凡点击洗衣机，1级洗衣机添加20升水和洗衣液，或者消耗0.5枚鬼币可清洗1件衣服，1级只能洗1件，这么坑，那还不如手洗啊。顾凡吐槽道，然后还是放了进去。他想看看洗衣机洗出来的效果如何，结果出来就和普通洗衣机的效果一模一样。不是，顾凡，你有毒吧？你洗的1件咋是我内衣？苏丽月拿着小内，红着脸喊道。啊，这……顾凡不知道该说什么，他能说自己拿错了吗？你这也太浪费了，咱有鬼币也不能这样呀，肯定的选择 JK 的上衣材质。你看内裤才多大面积，上衣面积更大呢。苏丽月连忙比划了一下衣服喊道。顾凡松了口气，有些心虚。时间匆匆，很快今天就到了晚上，因为玩家人数的增多，聊天频道很快热闹了起来。不只是聊天频道，整个公寓也十分热闹。4级宿舍门的隔音效果还行，还经常听到个楼道发生的打闹声，有作为邻居的玩家互相认识认识，也有玩家和今天的顾凡、胡大海一样起冲突，针锋相对。然而1楼乃至20多楼都有吵闹声，唯独6楼、7楼、8楼却没有，鸦雀无声。只因为大家都明白，7楼703出了2个怪物，还有一个鬼仆在门口守着。顾凡和苏丽月一下午没有干别的，要么就是饿了吃东西，要么一起睡了个午觉。只不过在午觉结束后，苏丽月又不小心把顾凡当成抱枕了，将他抱在怀里。两人的关系也在一次又一次误会中微微升起。接近傍晚6点钟的时候，陈凯几人刚好就从外面回来，只可惜的是杨云死了。李萌萌得知自己的丈夫死后，顿时哭成泪人，并且因为杨云外出之后没回来，她宿舍照样是卡在2次外出，不能及时升级。但是她却发誓会赚足鬼币，然后偿还顾凡那张器官修补卡。却哪知等陈凯以及李永恒升级到3级宿舍后，陈凯答应先帮李萌萌偿还。不错，他给了顾凡2张器官修补卡，李永恒给了顾凡1张。顾凡没有拒绝。杨云死的原因他也不知晓，不过大概率是因为第一个被抓住，后面被救下来之后又被抓了，多次献祭下而亡。和陈凯、柳文燕不同，他也只不过是个普通人罢了，没有天赋，鬼气也在先前学校内用完。6点钟到了之后，耳旁响起提示音，夜晚时间已到，检测到148名玩家已入住10086公寓，还有12名玩家未入住，请12名玩家凌晨12点前入住本公寓，如若不然，后果自负。明日早上6点，本公寓将进行第1次集体玩家的室外生存游戏，晚上将不会投放昌鬼，从明日晚上开始将会投放3级昌鬼和特殊鬼怪，请注意。以下为集体室外生存游戏规则： 1. 所有玩家将在早上6点钟随机传送至未知的特殊地方，同一宿舍的2名玩家将不会分开，没有队友的单宿舍玩家天生落后。 2. 该地方将存在特殊鬼怪，不同鬼怪有不同能力，每名玩家至少要杀死1只鬼怪，若在游戏结束前还未杀死鬼怪，将被处死。 3. 将出现2个排行榜，宿舍排行榜、公寓排行榜。宿舍排行榜为单个宿舍获得的积分排名，每个鬼怪积分不同，排名越高，获得的鬼币越多，排名前3的宿舍将获得特殊奖励。公寓排行榜为先前10座公寓获得的积分排名，排名越高，获得的鬼币越多，排名第1的公寓将获得特殊奖励，排名最后1名的公寓将全体被处死。 4.
杀死玩家将获得对方的积分和财产。播报声结束，讲的都是明天一大早传送的规则。很明显，这些规则在挑起各个公寓之间的矛盾。只不过顾凡觉得有些奇怪，各个公寓不是已经加入了10086公寓吗？按道理都是该公寓的玩家才对，规则怎么会这么残酷？顾凡打开聊天频道，先前的聊天的内容都是关于自己和苏璃月，现在聊天的内容在讨论刚刚的规则。我去，这个公寓长太恶心了吧！我们要被传送到什么地方啊？每个玩家必须要杀死一只鬼怪，而且最后一名的公寓全体人员都要被处死，这一下至少得死20-30人吧？恐怕不止，别忘记了，还有鬼怪呢，鬼怪也会杀人，还有玩家，玩家也会杀人。是啊，玩家杀死玩家可以获得对方的财产和积分，等这次集体室外生存过后，能活一半就很不错了。话说，杀死玩家应该是获得该玩家宿舍的一半财产和积分吧？因为大部分宿舍都是一宿舍2玩家，应该是的，这和之前的规矩差别不大。我提议所有公寓选择一名最强的玩家开一个群聊，然后拉上本公寓的玩家，并且相同公寓之间不能互相伤害，认清楚对方的名字和长相。说话这人是10090公寓的玩家，名为王岩。根据先前的聊天记录，这貌似是10090公寓的扛把子。于是各个公寓的扛把子都听从了他的建议，拉了群聊。10081公寓扛把子乌兰兰，10082公寓10086公寓扛把子顾凡，10090公寓扛把子王岩。这10人纷纷拉了群，然后拉上该公寓的玩家。顾凡牢牢记住了其他公寓扛把子的名字，明天有可能碰上有概率就是敌人。同时他也记住了本公寓18名玩家的名字。顾凡，我们要不要去集合一下，认识一下人？苏璃月提议道，他有些紧张。明天的室外生存应该是最刺激的游戏了，也不知道自己的天赋能够带来什么样的火花。想到这，苏璃月莫名有些兴奋，他很快摇摇头，暗暗想到，我这是怎么了？明明这个天赋这么害人，我怎么可能会有这种想法呢？行，那就听你的，璃月，你现在越来越聪明，好像开智了一样。顾凡赞许地看了一眼苏璃月，环境改变人，这句话果然不骗人。我啐，什么叫开智？真难听。苏璃月白了一眼顾凡，小手捶了一下他的胸膛。顾凡很快在10086的小群中艾特全体成员。顾凡全体成员，诸位来我宿舍门口聚聚，互相认识一下人，要是在明天碰到，可以合作一起，也不会误伤对面。陈凯，顾凡老大，我听你的。王爷，顾凡老大，我们这就来。李永恒，我们也马上来。我女朋友还在洗澡，我这就把她喊出来。李萌萌，端木天，5分钟不到，703门口已经聚集了16人，还有一只蹲坐在门口玩手指的小黑。不错，这就是顾凡的号召力，不论其他玩家在干什么，看到顾凡的消息都会停下自己干的活，然后前往顾凡的宿舍门口。现在李永恒也没有对顾凡有意见了。顾凡在早上借自己器官修补卡玩生存游戏这一点，让自己能够迅速将等级提升3级宿舍，这种事来看，顾凡就绝非常人。最起码李永恒认为自己绝对做不到这种慷慨的事情，而且他若是有苏璃月这种可怕的天赋，估计早就坑死其他人了吧。见所有玩家到齐，顾凡打开门，和苏璃月来到703门口。站在前面的玩家偶尔瞥见2人宿舍的面积，顿时震惊无比。不过在想到2人的财产和实力后，也就释然了。恐怕公寓所有玩家只有他们2个居住的是4级公寓吧。顾凡来到走廊上后，小黑就来到顾凡的身后。这么多人在这，他有些不适应。这小黑还继承了你的社恐啊？没想到。顾凡在苏璃月耳边吐槽道。苏璃月有些尴尬，这里这么多人呢，就说自己社恐。顾凡老大，人已经到齐了，咱们公寓的，为了防止别的公寓玩家混入，我互相检查了一下，还有人数，加上你们2位刚好18个。陈凯说道。顾凡点点头，很好，相互认识一下，有特殊天赋的可以说一下自己的天赋。想到自己和苏璃月还没有暴露天赋，但是通过今天早上的事情，想必大部分人都有所猜测。顾凡继续补充道，从明天开始，我们公寓的玩家就是同伴了，和你们所见一样，我的天赋是 S 级诡异隐身。顾凡说完，所有玩家倒吸一口凉气，果然是 S 级。不过想想也明白了，顾凡的能力就相当于没有 CD 的金身，只是需要消耗体力罢了。体力这种东西，吃下食物或者休息就能够恢复。根据某4字动漫，顾凡的能力就相当于没有副作用的神威，毕竟神威用多了还会眼瞎，但是顾凡却不会，唯一一点的诟病就是不能动罢了，保命能力简直无敌。不愧是顾凡大佬，之前我就有所猜测，没想到真的是。我是 B 级天赋晕厥鬼怪，用右手。紧接着说这话的人是之前的同伴柳文燕。柳文燕的表现一直不错，并且很聪慧，而且在顾凡说完后，他就第一个表态并且表明自己的天赋了。顾凡点点头，我舍友的天赋也和你们猜的差不多，为灾星可以转移伤神。在顾凡说到苏璃月的天赋后，众人虽然本身心里就有猜测，但是在他亲口说出来后，顿时震惊了。我的天，这世间居然还有这种可怕的天赋，这种天赋真的不会害我们吗？害你妈！
老子跟了顾凡2次游戏，有顾凡在室外生存没有死过1次人，这其中还有好几个普通人呢。陈凯连忙大吼道。虽然他也震惊灾星的能力，不过有顾苏2人在，的确生存游戏没有死过1个人，不像今天杨云就死在了自己前面。陈凯很内疚，他的天赋偏向自保，根本没有办法救助杨云。听到陈凯这么说，其他玩家也都放下心来，纷纷用崇拜的目光看着顾凡。陈凯也喊道：我的天赋是超强恢复。随后一名身高矮小平平无奇的萌妹子名为江琉璃，她怯生生喊道：顾凡大哥，我的天赋是 C 级自爆，自爆产生的伤害很高，可以泯灭半径5米内的所有生物。不过我激发这个天赋也会死，我感觉这是个最废物的天赋。说到这，江琉璃低下了脑袋，有些愧疚。顾凡摇摇头：你的天赋很重要，最起码你有这天赋，知道你这天赋的玩家都不会敢对你动手，不是吗？我的天赋是永久产权。一名寸头男子喊道：我不需要交房租，但是日收减免了1半。兄弟，你这天赋好啊，根本不需要发愁房租的事情了。一旁有个大汉羡慕道：还有人吗？一共6个天赋吗？我记得有个玩家有更异宝赋来着，他还在吗？顾凡好奇问道。顾凡老大，他死了。有个玩家流着泪喊道：他是我大哥，先前打开鬼怪宿舍的门后死了。顾凡点点头，随后表示了遗憾。一共6个天赋，这样看来天赋的出现率还挺高的。如此，不过很快有玩家就打断了顾凡的话：顾凡老大，我也有天赋。顾凡一愣，发现正是先前打算对自己鬼仆动手的玩家端木天。端木天身长修长，足1米8几，和顾凡身高差不多，样貌英俊潇洒，瞳孔还散发着微红，仿佛和贵公子接受家族培养的富2代一般。当然，相比阳刚之气，还是顾凡要高胜一筹。端木天的身材太过单薄。你是什么天赋？ S 级破虚鬼眼。下一刻，端木天的双瞳化作纯红色。破虚鬼眼可以看破所有玩家和鬼怪的信息，也可以对玩家和鬼怪造成1点伤害，不过使用过度会导致眼睛短暂的降低视力，甚至短暂失明。很快，端木天的双眼变回正常颜色，微微淡红的颜色。一个小小的公寓居然出了3个 S 级天赋。顾凡点点头，不错的天赋，看来除了我和苏黎月带的2个队伍大获全胜，你带领的一支队伍在室外生存也没有掉人。顾凡好奇问道。端木天点了点头，这也是他为什么会说出自己天赋的缘故。有4、5个玩家知道他有天赋，与其顾凡向他们问出来，还不如自己先表态了。不错，只不过我的天赋虽然强大，副作用也不低。随后顾凡又稍微认识了人。可以了，既然我们公寓已经结盟，我有几点需要强调一番。第一，我们不能互相残杀，公寓排行的积分尤为重要，目标是所有公寓的第1名，可以做到吗？当然可以，顾凡老大。我也是，当然可以。所有人都喊道。第二，我们将遇到的特殊鬼怪有什么能力，长什么样子，都发在群里，互相认识，互相帮助。顾凡继续补充道。第三，也是最重要的一点，遇到其他玩家不可盲目上前杀死，需要保证有机会、有能力100%杀死对方，如若不然，不可盲目行动。不过很快，顾凡就话锋一转。当然，互相残杀这也只是因为游戏竞争的缘故。我希望各位在做任何抉择都需要保持人性，但是也不能圣母。总而言之，以利益为准，却不能摒弃良心。希望各位能够平衡。顾凡说完，都得到了在场玩家的同意。顾凡大佬，放心吧，人不犯我，我不犯人，人若是犯我，我必杀他。我也是。各位若是传送到了，相互碰见，咱们一定要好好合作啊，争取拿到第一，不要丢了10086公寓的脸。怎么说呢？这个游戏我觉得还是太残酷了。不过有顾凡大佬带队，我相信我们一定可以活下来的。就在各位讨论的时候，7楼突然有玩家上来，众玩家一脸不爽地看过去。现在可是各个公寓讨论的时候，10086公寓18人都在这，现在上来的必然是其他公寓的人。顾凡则是有些意外，因为上来的不是别人，正是在1楼帮自己说话，但是却被打飞的王甜甜。王甜甜，没想到是你。顾凡沉默了一会，然后有些意外地说道：诸位，王甜甜是谁？好像今天帮顾凡说话的那名女玩家吧？啧啧，你看她的脸就好像蜜蜂小狗一样。此时的王甜甜因为被胡大海打飞出去，所以她的脸肿得跟个包子一样，红红的，让人看上去想要用手指戳一戳。嘿嘿，顾凡大佬，10086公寓的各位，我没有恶意，我是代表10087公寓想要和你们合作。王甜甜语气充满了诚恳，同时用好奇的目光打量着顾凡，在察觉到顾凡身旁苏丽月那略微不满的目光后，立马移开目光。顾凡有些一愣，他今天才杀了10087公寓的扛把子，还有4名实力不错的玩家，现在10087公寓的玩家能有10人就不错，结果现在还想和自己合作。你们10087公寓的领头玩家是谁？顾凡好奇地问了一下。实不相瞒，是我。王甜甜有些尴尬地说道，因为顾苏杀死的5名玩家恰好就是最强的几名，现在10087公寓已经成垫底了，如果不及时抱大腿，
这次世外生存真的有可能，到时候整个10087公寓都得被处死。顾凡老大，我觉得这件事不可，10087公寓和我们有着冲突，我不相信他们是真心想来合作的。陈凯在一旁补充道，语气充满了警惕。王甜甜连忙摇摇头，不，我们绝对没有这个想法。我公寓有7个女玩家，4个男玩家，因为那胡大海的缘故，我们公寓大部分女玩家都被强暴了，死了很多男玩家。现在我们是最弱的，也因为顾凡大佬你杀死了胡大海，那些女玩家都逃出来了魔爪。但是现在，顾凡听明白意思，10087的公寓不仅没有怨恨他，反而因为顾凡杀死了胡大海感激他，因为明天的游戏他们不想死，所以才来合作。苏丽月想了想，突然说道，合作需要考虑双方的实力，如果你们的实力不行，合作反而还会拖我们后腿，恕我们不答应。顾凡，你怎么想？顾凡觉得有道理，并且赞同了苏丽月和陈凯的想法。不过先前王甜甜帮助自己被挨了一巴掌，可能是看出顾凡想要拒绝。王甜甜立马说道，顾凡大佬，能不能这样，我们也互相建个群，遇到什么情报都可以分享，双方公寓的玩家互相遇到也不能互相残杀。我们队伍也有2个人拥有天赋，我是 A 级天赋木头鬼怪，看到鬼怪后可以让他站立不动待在原地，我舍友也是 A 级天赋压制鬼怪，用手触摸鬼怪，可以根据双方实力强度压制他的部分能力。不过无论是看着鬼怪还是压制鬼怪，都会消耗大量体力，如果有需要，我们一定可以给你们带来帮助。若是大伙都活着回来的话，我们每人都可以分给你们100枚鬼币。话都说到这份上了，又是低声下气，又是自爆天赋，甚至还在游戏完成后决定给出1100枚鬼币。顾凡和苏丽月对视一眼，读懂了对方眼里的意思。行，我同意了，让你们的人上来，我们互相认识一下。就这样，顾凡最终决定和10087的公寓同盟，一共29人，互相认识了长相和名字。到了晚上90点，又有玩家想来同盟，没办法，顾凡今天早上出了个大名，所有公寓内的玩家都认识他。不过顾凡最终还是拒绝了，因为另外这些公寓的玩家诚意不足，既没有自爆天赋，也没有说什么好处，再加上可能有背刺风险，就算是10087公寓的玩家也不能太过信任。就这样，顾凡开了2个群，一个群则是10086公寓18人，另一个群则是10087 29人。时间不早，苏丽月和顾凡前后洗了个澡，然后躺在了大床上，一整日的休息，2人体力和理智都来到巅峰。顾凡看了一眼自己的属性面板，属性面板，玩家顾凡，舍友苏丽月，宿舍号10086公寓703号，天赋 S 级诡异隐身，理智140，体力151，鬼气3，宿舍鬼币932，称号恶贯满盈。不错，足足141点体力，感觉自身的身体素质也强大了很多，只是鬼气的获取实在太难了，到现在为止才3点，其中有1点还是因为称号的缘故。顾凡叹了口气，苏丽月的体力值则是111，双方的1点都是因为在饭店吃饭长的。不多时，顾凡很快就睡着了，倒是苏丽月翻来覆去没有睡着，她在穿越前就习惯熬夜，现在回到正常生活很是不习惯，尤其是一旁还有一个1米8几8块腹肌的顾凡。木头顾凡，你倒是睡得香。苏丽月看着顾凡的睡容吐槽道，犹豫了一会，她凑近顾凡的身边，轻轻抱着顾凡，貌似怕吵醒他，然后将脑袋靠在他的脑袋旁，逐渐的睡了过去。很快，第2天一早还没有到6点钟，仅仅是5点半，顾凡就起来。苏丽月早就醒了，正在厕所洗脸，2人都没有睡懒觉，因为6点钟就要准时传送，要是醒来的不及时就完了，既听不清规则，又要立马来到危险的环境中。处理好早上的琐事，2人吃过早餐，静静的等待6点钟到来。注：1点鬼气可以增加10点体力，10点理智值，称号又增加20点体力，10点理智值。早上6点钟已到，所有玩家即将传送，请注意。顾凡和苏丽月紧张起来，他们不知道这个传送是什么方式。下一刻，他们的脑袋仿佛被轻轻敲响了心灵，巨大的冲击力在后脑勺爆炸一样，2人倒在一起昏了过去。与此同时，不只是顾苏，其他玩家也是全都被重锤重击了一般晕了过去。下一秒，众人传送至一个陌生的地方。不久，顾凡悠悠醒来，什么东西抵在了自己脸上，甚至有什么弄到了嘴巴，用手连忙扒出来。顾凡脸色一变，没想到踩在脸上的居然是只精致脚丫。苏丽月和顾凡东倒西歪的倒在地上，苏丽月那丰满的身躯压在顾凡，将苏丽月挪开，然后拍醒。苏丽月醒来后连忙爬起来，2人警惕地看着周围，周围都是大树，但是能见度却不高，但是因为大雾不怎么浓郁，所以比公寓白天在外要高，勉强能看的那种，并且很安静，仿佛没有任何生物。他们的传送点貌似是个树林，阴沉沉的淡淡的雾气笼罩整片树林。根据体力值的高低排序，陆陆续续有玩家醒来。顾凡，看样子我们是来到这陌生的地方了。苏丽月穿好鞋子，语气凝重道。2人站在山间小道上，周围都是树林，只有一条道路，先朝着那个方向看看吧。顾凡想了想说道。
好。很快，顾凡私信给苏黎月发了一条消息：站在我旁边的是你吗？黎月。苏黎月觉得有些古怪，摸了摸顾凡的额头。顾凡，你是不是傻呗了？我不就在这吗？顾凡嘴角抽搐了一下，他能够确定一旁的苏黎月就是货真价实的。没事，只是确定一下。你给我发一条消息试试。苏黎月这才明白顾凡什么意思，然后照做给他发了一条。的确，他是变聪明了，但是不太多，还有很多成长空间。10分钟后，对面的薄雾中，陈凯出现在了对面，一旁还有刘月，四人貌似碰到了一起。顾凡老大，这要巧吗？陈凯一边挥手，一边高兴地跑过来。顾凡不动声色和陈凯发了一条私信，陈凯没有回复，对面的陈凯却是突然脸色一变。顾凡老大，你给我发消息干嘛？没事，只是确定一下，你给我发个消息试试。顾凡提议道。没有这个必要吧？顾凡老大，我的天赋是恢复，你的天赋是隐身，而且我刚刚都接收到你的信息了，还有必要和你发吗？陈凯皱着眉头问道。顾凡，好像不太对劲。苏黎月感到不对劲，连忙在他耳边喊道，随后让你发你就发，别那么多废话。苏黎月赶紧喊道。陈凯脸色阴沉。与此同时，陈凯那边给了回复。怎么了，凡哥？你那边怎么样？我这里是森林山间的小道，只有前进和后退的路。你呢？顾凡，你没有在我面前吗？陈凯，没有啊，顾凡哥，我怎么可能出现在你面前？你是遇到什么麻烦了吗？顾凡可以确定眼前的是冒牌货了。顾凡，没事，应该遇到了个冒充你的小鬼。这冒牌货还挺牛逼，给他发消息，他貌似能够知道。行了，你不想发就不发，你们俩先过来吧。顾凡突然语气放松，陈凯这才松了口气。他们两个凑了过来，只是面部略微僵硬。下一刻，顾凡手拿长枪对准陈凯一戳，又对准刘月一戳，瞬间，顾凡大哥，为什么对我动手啊？陈凯滚在地上嚎啕大叫，刘月同样如此。顾凡冷哼一声，陈凯身上也没有标志性的恢复黑气。两个冒牌货，死吧！见一枪还杀不死，顾凡有些烦躁，现在耐久度可不多了，5倍匣也只有10个，根本不够用。苏黎月连忙再补了2刀，两个冒牌货死在了跟前。2道黑气笼罩之后消散，出现了2个无脸人。无脸鬼能够变换熟人，知晓一切，甚至能够知道给他发私信，但是却无法干预游戏系统内的功能，无法给自己发私信，还是很好辨认的。与此同时，大部分玩家走着这条树林内的山间小道，都遇到了无脸鬼。小部分玩家有和顾凡一样进行检测，并且猜出对方是鬼，极小部分玩家干死了眼前的鬼，和顾凡2人一样。而除此之外，很多玩家都栽了一番，靠着同伴间的信任被无脸鬼攻击，虽然不至于死，但是却消耗了很多治疗用品。还好的是，根据规则，大部分无脸鬼靠近玩家后只会攻击1次，不过也有无脸鬼没有对玩家动手，反而是跟在一旁默默地待在身边。第一轮危机死了至少接近10个玩家。顾凡将情报编辑成信息，然后发送到2个小群。在看到群聊信息和成员人数后，顾凡沉默了，因为李萌萌死了，李萌萌的头像变成了灰色，过不久他的头像就会消失。也不知道他碰到了谁，是自己还是陈凯，亦或者柳文燕，还是说他碰到了杨云，这都有可能，因为无脸鬼能够幻化成任何玩家的样子。可惜了，这对夫妻。苏黎月眼神充满了遗憾。杨云和李萌萌2个普通玩家，也是顾凡认识为数不多的玩家，如果运气好一点，说不定真的能够活久一点。没办法，这就是这个世界的残酷。全民穿越是一场灾难，只是5天就死了差不多80%-90%的人，足足100亿人啊，只剩下10亿。按照这个速度下来，不断淘汰，10亿变1亿，1亿变1000万，每10座公寓不断合在一起。顾凡摇摇头，不再想这件事。李萌萌和杨云终究只是个没认识几天的陌生人罢了，只要自己和苏黎月能够一直活着就行。同时，顾凡杀死了那2只无脸鬼，也获得了鬼币乘200。看样子，这个集体室外游戏还不错，这一趟下来，鬼币又可以赚大几千了。顾凡有些轻松道。不多时，2人再次走了10来分钟，就是沿着这条路走。前方隐隐约约又出现2个人影，小心点，又来了。顾凡挡在苏黎月的跟前，沉声道。下一刻，他瞳孔微缩，就在那前方不远处，一层薄薄的雾气笼罩着四周，隐约之中，2个身影缓缓浮现出来。待得走近一些之后，便能清晰地瞧见这2人乃是一对中年夫妇。只见那位中年男子身材高大挺拔，足有1米8几的个头，面容刚毅，线条分明，一双浓眉之下，深邃的眼眸闪烁着温和的光芒，样貌倒是和顾凡有些许类似。同时，他面容表情和蔼，透露出一抹和善的笑容，让人一见就心生亲近之感。站在他身旁的中年妇女同样也气质不凡，身高将近1米7，身形苗条修长。这是2个人是谁？怎么不是咱们熟悉的人？比如柳文燕、李永恒他们。苏黎月有些紧张，好奇问道。顾凡则是站住一动不动，眼里闪过深深的怀念。苏黎月则是在一旁叽叽喳喳，根本没有察觉到现在的氛围。顾凡，
这两个人是谁啊？怎么就在前面看着我们，目光还那么温柔？应该是无脸鬼吧？正常人会用这种目光看着我们吗？顾凡，你说话呀！苏丽月拍了拍顾凡的脑袋，顾凡没有理会，而是继续呆愣在原地。他没想到能够在这薄雾森林的山间小道碰到自己最重要的两个人。凡儿，好久不见，你现在长这么高了，在家有没有按时吃饭？有没有好好学习？少熬夜，熬夜对身体不好。你们年轻人就喜欢熬夜。中年男子温和道，缓缓靠近顾凡。中年妇女同样如此，擦了擦眼角的泪水。凡儿，我们想你了。小时候的你多调皮，你还记得当时？这对中年夫妇巴拉巴拉说了一大堆，聊的都是家长里短，听得苏丽月猛又比比。顾凡，他们到底……顾凡终于有些忍不住，打断了苏丽月的话。爸妈，苏丽月呆住，瞳孔睁大。顾凡不是孤儿吗？这是班上都知道的事情。当时不知道是谁得知了顾凡的家庭情况，大嘴巴传遍了整个专业。哎，凡儿，你考上什么大学了？你旁边的漂亮女孩子是你女朋友吗？长得挺好看的，好好对人家，爸妈老了还指望着你能给家里传宗接代呢。眼看着双方越来越近，苏丽月有些着急。顾凡，他们不是你爸妈呀，你爸妈已经去世了，这两个是鬼，你醒醒！顾凡却依旧没有反应，和自己的父母聊着家长里短。爸妈，她叫苏丽月，是我女朋友，我会对人家好的，她是个好女孩，我们很相爱，我学习成绩也很好，之前拿了2等奖学金。那就好，这样我们也就放心了。听到这话，苏丽月眨了眨眼睛，脸瞬间就红了。她什么时候成顾凡女朋友了？不过很快她就反应过来，顾凡平时这么木头，估计是现在把自己当挡箭牌吧。想到这，苏丽月有些失望。很快她摇摇头，现在可不是想这个的时候。既然顾凡被幻术控制了，那自己肯定得。噗嗤！就在苏丽月准备解决这两个鬼的时候，破空声传来。原来双方靠得越来越近，只有2米不到。就在顾凡还一脸温和说话的时候，他手里的长枪破空而出，捅穿了爸爸的胸膛。很快，顾凡一脸平静地收回长枪，再次对着妈妈就是一枪。这对中年夫妇倒在地上，温柔和蔼的面容已经逐渐消失，取而代之的则是没有五官的脸。苏丽月眨了眨眼睛，好像顾凡一直都知道。顾凡，你还好吗？苏丽月用手在顾凡的眼睛前挥了挥手。顾凡低头看着两个鬼尸体，不知道在想什么，也忽略了耳旁200鬼币收入。还好，走吧。顾凡点点头。顾凡，你刚刚一直都知道不对劲吗？苏丽月有些不放心，好奇问道。顾凡点点头。当然，我爸妈在我小的时候出了车祸早没了，不知道就怪了。那你还为什么？因为想多看看他们。顾凡眼眸低垂，缓缓说道。听到顾凡这句话，苏丽月先是一愣，然后眼里不由得闪过心疼之色。我明白了，不好意思，顾凡，刚刚我还在旁边不断打断你们。没什么的，聊了这么多话，已经足够了。顾凡摇摇头，刚刚的异常自然要记录下来，然后告诉群里的同伴。很快，两人打开聊天频道，看了看两个群聊的聊天。10086 10087小群，各位，你们都是穿越到一条小路上吗？周围都是树林，只能前进和后退。是的，各位小心无脸鬼，他会冒充熟悉的人，甚至会冒充死去的人。你敢相信？我刚刚看到了我死去的女朋友，还差点失去了理智了。还好我反应够快，也不知道是不是我女朋友死后在保护我，让我意识到她死了。楼上的什么意思？这个无脸鬼不是只会冒充朋友吗？冒充死去的人，这不是一下子就看出来了？为什么会失去理智？诸位，如果是冒充朋友反而还更好，原因很简单，冒充朋友只需要互相发送私信就可以知道对方究竟是不是鬼了，但是冒充熟悉的人不行。我的舍友刚刚看到了自己死去多年的父母，他不受控制的前去找他们，还好我及时拉着他，要不然他死定了。天啊，我倒是明白影响神智是什么意思了。总而言之，警惕一定警惕，理智值高的好处就出现了。先前我获得了一个道具，增加了30点理智值，现在130点理智值，根本不用怕无脸鬼。看着众人的聊天，顾凡才明白不只是自己，大家都遇到了熟悉的人。顾凡叹了口气，也不知道能够在这条路上看到死去多年的父母是幸运还是倒霉。苏丽月看了一眼顾凡，有些心疼。顾凡，不要怕，有我陪在你身边。想到刚刚顾凡说的话，苏丽月不由得脸上微红，犹豫片刻，她主动牵上顾凡的手。先前有个新闻，老人怀念早早患病死去的女儿，为了能够见到她，故意吃下了没有处理好的剑手青，从而产生幻觉，并且每隔一段时间都去吃一次。现在其他玩家也是类似的场景，不过比起剑手青更可怕的是能够变化并且知道任何事情的无脸鬼。有些理智值不高的玩家直接陷了进去，导致被无脸鬼得手。有些理智值高的玩家在看到故人后也没有及时动手，而是愣在原地。当然也有无所谓的，比如有个女玩家常年被家暴，老公死后见到无脸鬼冒充自己的老公，气得她拿起鬼器拼命地砸老公的头。还别说，这次的集体传送很挺有意义。两人继续在这条道路上走着，也不知道要通往哪里。顾凡打开游戏界面，看到了临时的排行榜。因为杀死了4只无脸鬼，按照游戏系统评判，无脸鬼非常弱小，
就算近身也只会被攻击一次，有治疗道具就可以避免死亡。所以杀死一只无脸鬼只有1个积分。现在顾凡两人获得了4个积分，而在开局就获得4个积分的宿舍并不多。宿舍排行榜，第1名1008号宿舍，积分乘5；第2名703宿舍，积分乘4；第3名1105宿舍，积分乘4；第102名1507宿舍，无积分。公寓排行榜，第1名原10086公寓，积分乘18；第2名原10090公寓，积分乘15；第10名原10087公寓，积分乘3。如今顾凡宿舍的排名是第2，被一个1008的宿舍给超了。也就是说，那间宿舍最起码也碰到了5个无脸鬼，而最后几名宿舍不知道是不是还没动身，又或者没碰到鬼怪，积分只有0。公寓排行榜的话，10086公寓是第1，毕竟足足有3个 S 级天赋，获得天赋的人数足足有7人。原10087公寓是最后1名，只有2个玩家有天赋。这么也可以推算出来，其他公寓的玩家有天赋的人数大概在7至2之间。很快又走了10来分钟，顾凡又碰到了3至2级的昌鬼，将其解决后，积分来到了7。期间，苏丽月还咬咬牙，使用普通的长刀砍自己，然后用天赋转移到昌鬼。只不过可惜的是，昌鬼被转移了后没有任何反应，因为苏丽月用的不是鬼器，而是普通武器，普通武器是不可能伤害到鬼怪的。苏丽月白被砍了，现在还摸着脖子，一副龇牙咧嘴的样子。顾凡只记得好笑，因为苏丽月遭受的痛感可是实打实的，也不知道这样下去，他会不会变得越来越麻木。苏丽月，我们也可以走快点，碰到鬼怪的频率也就更高，这样我们积分可以保持下来。顾凡提议道。我也这么觉得，走快点吧。两人也开始跑起来。又过了5分钟，前方出现岔路口，3道树林之间2条小路。顾凡，怎么走？苏丽月问道。顾凡想了想，决定走左边。他的鬼气长枪也快报废了，连忙使用5个5倍匣提高耐久，让鬼气长枪耐久度提升到30点，稍微续了一波命。只能说鬼气真的不经用，这样下去迟早鬼枪要用完。而那鬼气电锯的耐久度又不高，用到现在苏丽月的优秀品质鬼气匕首耐久度也不是很高，3把武器用完，两人就没有趁手的武器了，也不知道能不能撑得过今日。很快走到尽头，这里貌似是个死路，前方不远处可见一个模糊的杂乱无堪的人影轮廓，随着距离逐渐拉近，人影也慢慢变得清晰起来。然而当苏丽月终于看清眼前之物时，一股寒意瞬间从脊梁骨上涌起，他连忙握紧顾凡的手，很是紧张。顾凡也不意外，只见这只怪物浑身上下布满了密密麻麻的手臂，这些手臂长短不一，粗细各异，有的如枯枝般干瘪，有的则粗壮有力的如同树干。不仅如此，其身体的各个部位都长满了这种青灰色的手臂，腋下、肚脐眼、胸膛，就连那张血盆大口之中，居然也探出了几只不断抖动和扭曲的手臂来，看样子诡异又恐怖。同时，这多手鬼周身还升腾着滚滚黑气，单从气息上来看，这只多手鬼明显要比之前遇到过的电锯鬼更为强大和可怕。顾凡动了，拿出长枪来到多手鬼的跟前。小心点，顾凡，苏丽月提醒道。然而很快，一只青灰色的手臂突然从顾凡的嘴里冒出来，顾凡被迫张开嘴巴，然后一个拐弯掐住了顾凡的脖子。顿时他感觉到一股窒息感，这多手鬼海尼玛能够远程攻击。顾凡不敢大意，直接施展天赋诡异隐身，下一刻好像是手臂失去目标一样从顾凡嘴里消失。然而顾凡消失后，遭殃的就是苏丽月了。一只又一只的手臂从空中凭空出现，抓向苏丽月。别抓我，抓顾凡！苏丽月大喊道，随后发动灾星天赋。在发动天赋的下一刻，顿时凭空出现的青灰色手臂愣在空中。这是多手鬼的能力，能够在任何地方伸长手臂，用手臂去抓人。因为苏丽月的转移目标，多手鬼将目标转移到顾凡身上。可是现在顾凡处于隐身的状态，倒是空中的手愣在原地，不知道抓向何方。多手鬼的左右脑互搏，让空中出现的手臂不断抖动，既想朝向顾凡的方向攻击，又因为察觉不到顾凡，最终空中出现的多只手消失在原地。同时，多手鬼的第一次攻击结束，顾凡结束隐身，拿着鬼气长枪就是朝着多手鬼一刺。多手鬼的身躯被捅穿，黑气蔓延开来，却没有立马死去。作为比电锯鬼还要强大的多手鬼，生命力是很强大的。然而因为顾凡的动弹导致隐身消失，多手鬼继续对着顾凡施展自己的能力，两只手又要从顾凡嘴里冒出来的时候，顾凡立马使用隐身，两只手没有了目标，抓向苏丽月。于是乎，苏丽月再次喊：别抓我，抓顾凡！左右脑的第二次互搏让多手鬼略微死机，他瞳孔用一股莫名的情绪看着苏丽月，也不知道这多手鬼在想什么，如果他能说话的话又会说什么。第3波，第4波，最终多手鬼的全身插满了窟窿，依旧没有倒下。倒是顾凡和苏丽月在多次发动天赋下，体力降低的有点多，再加上因为多手鬼的外貌十分瘆人，二人的理智值也下降了很多。顾凡，要不然使用电锯或者手枪试试吧，这样下去可不行。苏丽月有些着急道。我明白，因为两人的天赋让多手鬼的左右脑互搏，所以
每次发动攻击都有间隙。用游戏的话来说就是有后摇，所以顾凡在一次后摇内拿出鬼泣电锯，电锯滋滋作响，砍在多手鬼的身上，脑袋和10来条手臂瞬间被砍了下来。可能是因为先前鬼泣长枪的攻击已经重伤了多手鬼，现在的电锯恰好将他一击毙命。击杀多手鬼，获得优秀上品宝箱乘1，获得鬼币乘500，获得积分乘15。一只多手鬼等于15只昌鬼或者无脸鬼。通过那个优秀上品的宝箱，顾凡也能够猜测得出来，这多手鬼的实力极有可能处于优秀上品这个层次。先前的电锯鬼则是在优秀中品的层次。至于那个镜子鬼就不清楚了，能够灵体化，极其特殊。但是镜子鬼相比电锯鬼和多手鬼，攻击程度又非常的弱小，只会在玩家靠近镜子的时候，然后出现将玩家抱进去。至于抱进去做什么，总不可能男欢女爱吧？顾凡，咱们获得的奖励很丰盛啊！杀死这只多手鬼，直接15积分和500鬼币，甚至还有个生存游戏内才有的宝箱。顾凡点点头，这样下来，咱们的鬼币又回到2000了。顾凡正准备开宝箱，苏丽月却凑过来拉着顾凡的衣角：“哎，顾凡，这宝箱要不然给我开吧，看看我运气如何。”顾凡点点头，谁开都一样，好像先前2次生存游戏，苏丽月都没有开过。那我开咯。这个优秀上品的宝箱依旧黑乎乎的，没有上锁。苏丽月将其打开，一阵金光闪烁，看样子又开到了好东西。获得技能书鬼手，品质优秀上品。鬼手消耗15点理智值，可在玩家或者鬼怪任何部位凭空伸出3只鬼手，攻击玩家或者鬼怪。鬼手的每一次攻击将造成大约70点鬼气的伤害。学习要求：学习前拥有至少2点鬼气，学习之后将增加5点鬼气。获得道具鬼钉乘2，品质优秀极品。鬼钉，鬼钉可插入精良级别以下的鬼怪身上，一旦插入，鬼怪将被压制，无法动弹，除非将鬼钉拿走，不然鬼怪将被一直压制。可惜的是，宝箱没有爆出任何武器。顾凡长枪耐久度已经只有1-2点了。想了想，他打算将5倍匣给到电锯，电锯的伤害很明显更高一些。鬼泣长枪的话就先不用了，还好爆出的技能很强大，消耗的不是体力，居然是理智值，这也就好理解了。施展天赋和任何行动消耗的都是体力值，而施展技能和遇到可怕的事情被吓到消耗的为理智值，两者都是蓝量，但是彼此又有不同。当然，随着时间的推移，理智值和体力值都能够慢慢恢复。刚刚鬼泣电锯耐久度消耗了 8%， 来到了35点，但是又因为5个5倍匣重新回到了60点。苏丽月说道：“顾凡，这技能书你来学习吧，你天赋的进攻能力不是很强。”顾凡犹豫了一下，点点头。苏丽月这是铁了心要给自己打辅助，拿起技能书，是一个黑色的本子，本子上面有2个白色的大字鬼手，将其打开，是个无字天书，也不知道应该怎么学习。技能书鬼手检测到已满足学习要求，是否学习？注：鬼怪的技能消耗理智值，如果使用技能太过频繁，理智值归为0，将陷入癫狂，被技能给反噬。顾凡看了一眼注释，有些凝重，看样子技能危险程度还挺大的，不过这确实增强自己的手段，当然要学习。顾凡点击了是，下一刻一股黑气环绕在顾凡身上，顾凡的脑海中多出了大量知识，同时顾凡身上那淡薄的黑气没有消失，反而是被全身吸收。5分钟后，顾凡掌握了鬼气技能，他的鬼气也从3点来到了8点，体力值来到了201点，理智值则是来到了190点。先前的数据面板搞错了几次，已修正。鬼气不止可以增加体力值，理智值也可以增加，1点鬼气等于10体力值，10理智值。随后顾凡查看自己的属性面板，发生了比较大的变化。属性面板，玩家顾凡，舍友苏丽月，宿舍号10086公寓703号，天赋 S 级诡异隐身，理智190，体力201，鬼气8，宿舍鬼币1832，称号恶贯满盈，技能鬼手优秀上品。不仅属性点增加很多，还出现了新的一栏，那就是技能。同时那8点鬼气也可以让顾凡赤手空拳伤害到8点鬼气左右的低级昌鬼以及寻常的鬼仆。除此之外还有2枚鬼钉，鬼钉子可以压制鬼怪，也算2个很重要的底牌，加上还剩下4颗子弹的鬼气手枪，2人的底牌足足有6个。耶，太好了，顾凡，你实力又变强了。苏丽月蹦了一下，兴奋道。顾凡含笑点点头，不过很快他正色道：黎月，下次若是碰到厉害的技能或者武器就给你使用，咱们的实力差距不能拉得太大，你的天赋花样性还是很多的，我们强强联手，迟早能够还变得更强。苏丽月没有拒绝，2人随后在原地休息了一会，等待着体力值和理智值的恢复。半个小时之后，顾凡和苏丽月退后，重新回到岔路口，然而却看到了一伙4个玩家。4个玩家警惕地看着2人，没有认出来是谁。虽然顾凡和苏丽月的名声很大，但是毕竟公寓人太多了，当然也有玩家没有了解昨天上午发生的事情，尤其是隔得比较远的10081、10082公寓。老大，怎么说就2个人？一旁一名身穿夹克的男子轻声说道。
这个被称呼老大的，则是10081公寓的一名玩家，名为吴道明。吴道明见状，眼神在两人的身上打量，随后身后小弟暗示动手抢夺积分和武器，但是他却保持警惕，没有第一时间听从。很快，吴道明缓缓问道：“二位应该是人吧，并不是无脸鬼。”顾凡点了点头，看样子你们是从那边道路过来的。4位大哥，不如我们就此别过，各朝各自前进的方向。吴道明来的道路恰好是顾凡和苏丽月即将前去的右边岔路方向，而顾凡的语气也十分低下，仿佛他们是待宰的羔羊一样。见状，吴道明眼前一亮，内心有了想法，这两个年轻人这么怂，想必是怂包。他连忙点点头，笑呵呵道：“二位先前来自哪个公寓？这样，你们把武器和鬼币全都上交，我们可以饶你一命，毕竟将来都是10086公寓的玩家，我们不会对你们太为难。”吴道明自认为这个方法非常好，毕竟这样子，顾凡和苏丽月就会老老实实听话，等武器和鬼币全都上交后，再将两人给……等等，老大，这两人不太对劲。有个小弟语气十分紧张，他在翻看聊天频道，先前有人偷偷记录拍照了顾凡和苏丽月的长相，因为人数太多100多人，加上喜欢聊天的玩家不少，所以两人的照片在很上方。他之前也只是匆匆一瞥，没有太过在意。等滑到上面之后，这小弟才瞳孔一缩，老大，出问题了，这两人是……然而顾凡动手了，刚好获得了新技能，没有练习使用的对象，现在看来刚好瞌睡了送枕头。还没等吴道明说什么，顾凡发动鬼手技能，消耗了自己15点理智值，并且学着先前的多手鬼，在吴道明的喉管处生成鬼手。瞬间，吴道明瞪大双眼，感受到一阵窒息。青灰色的3只鬼手突然从自己的喉管冒出来，鬼啊！这两人是鬼！另外2个玩家大喊道：“不要慌张，各位，只要用鬼气武器杀死他就行了。”很快，其中一名玩家从背包内拿出一个纸虎，优秀下品的鬼气纸虎，他连忙带上，然后一拳攻向顾凡，希望把顾凡打死，拯救被控制的陈道明。只是下一刻，纸虎突然穿过顾凡的脑袋，而顾凡也没浪费时间，鬼手在脖掐死了吴道明。他拿起普通的武器长刀砍向攻击自己的纸虎玩家，因为体力值的增加不靠鬼气，他的脑袋立刻掉落。快逃！这两人是顾凡和苏丽月，我们不是他们的对手。先前一开始认出顾凡的男子大喊道，随后他咬咬牙，然后背起另一个玩家，一溜烟跑走，速度非常快，这貌似是个天赋。顾凡眼前一亮，苏丽月动手了，因为再怎么跑也不可能一下子跑出1公里吧。他拿起普通的长刀砍向自己的狱卒，哼唧！苏丽月吃痛一声，立马使用天赋将伤害给转移到那个速度非常快，并且认识自己和顾凡的男玩家。哈哈！男子的脚踝被砍伤，瞬间跌到地上。2个玩家惊恐的回头，顾凡和苏丽月缓缓的走过去。啊！顾凡大佬，别杀我！我错了，我一开始想劝阻吴道明别杀你，我没有伤害你的心啊！顾凡大佬，求你了，别杀我们，我们知道错了。顾凡没有理会他们的求饶，反而是饶有兴致的问道：“你那个跑的速度非常快的能力是什么？是天赋吗？”什么天赋？我这个是 A 级天赋，超快速度，体力值越高，跑步的速度就会增加的越快，是成长性。不过除了跑的速度快，没有别的用处。顾凡大佬，我都告诉你了，你能不能饶了我？这男玩家痛苦的捂着脚哀嚎道。这很显然是苏丽月的能力，他惊恐地看着苏丽月，真是个怪物。你脚都受伤了，接下来的路怎么挡？好人做到底，让你结束痛苦吧。顾凡一刀下去，强大的力道将他的脑袋瞬间砍下来。另一名玩家简直吓傻了，他不可置信地看着顾凡，不过很快就想到顾凡刚刚说的话，自己又没有受伤，是不是就不会被杀了？顾凡，我没受伤，我现在还是好好的，你不用给我结束痛苦，我可以走了吗？顾凡听闻，嘴角一抽，这人还真是异想天开，对自己动手没问题，毕竟是不同公寓的人。有问题的是没有一开始就认识自己是谁。顾凡毫不犹豫地砍了下去，你现在就受伤了，解决掉4人。顾凡总共获得了500多枚鬼币，不多也不少，还有一大堆普通的材料，外加300优秀品质的鬼气武器，2个是纸虎，一个是全套。全套那个是优秀中品的品质，看样子还挺肥的。那个吴道明也不知道是什么天赋，居然可以让 A 级天赋超快速度的玩家认他做老大。看样子那个超快速度很不简单，现在大部分玩家都没有鬼气，少部分玩家有一点。那个体力值只有100的吴道明居然可以跑这么快，也是保命极强的天赋。很快两人继续朝着4人来的方向走，中间遇到了很多场鬼。5个小时后，来到中午12点，依旧雾蒙蒙的状态，没有任何阳光。两人将2个纸虎都用到报废，鬼币数量也来到了4000点。703宿舍排名照样是第一，拥有33点积分，其中一小半是15点。为多手鬼提供的这种级别的鬼怪数量并不多，到现在为止只碰到了1个。当然期间也碰到了3波玩家，有2波动了手，获得了对方的鬼币和积分，只可惜根本没有多少。有一波是一对姐妹，两人看到顾凡就立马求饶，希望顾凡能够放过他们。面对没有敌意的玩家，顾凡自然不会丧心病狂的动手，再加上杀死他们获得的资源太少，两人正继续走着。咕噜，
终听见苏黎月肚子传来一阵咕咕的声音。顾凡，我肚子饿了，要不休息一会？顾凡点点头。一大早不知道走了多少公里，除了刚刚杀死多手鬼休息了一下，其余根本没有休息。这道路绝对不是正常形成的，这环境肯定也不是正常的环境，并且顾凡也尝试过前去道路两旁的森林内，但是里面出现密密麻麻的身影，并且鬼气散发的气息很是强大，根本无法硬闯。也就证明了龚狱长是希望所有玩家都老老实实的待在道路上，前进或者后退。二人吃过带来的便当后，两人接着行动，许久都没有动静。半个小时后，顾凡突然站住，苏黎月和他们俩撞在了顾凡背上。哎呦，顾凡，你怎么突然停住了？顾凡没有理会，而是观察了一下道路两旁的环境。虽然两旁都是高大的树林，但是却有2个大石头在左边树林的跟前，并且其中3棵树比较矮，还是很好记的。稍微记下之后，顾凡再次拍了一张照片，二人继续行动。可能出问题了，我总感觉不对劲。顾凡回应道。然后二人继续走，只有苏黎月还蒙在鼓里，不过他很快就明白顾凡什么意思，因为又过了半小时，整整1小时没有碰到任何玩家，任何鬼怪，怪哉！而终于，顾凡在看到周围那2个大石头以及3棵比较小的树后，他才明白了什么，表情变得十分难看。哎呦，苏黎月又撞到顾凡，也不知道是故意的还是不小心的。你怎么又停下来了？你没发现周围的环境一模一样吗？顾凡沉声道。他将照片发给苏黎月，让他看看。两人对照了照片和左边环境的内容，苏黎月终于才脸色一变。这条路我们刚刚不是走过吗？是啊，所以这才是奇怪之处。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我们应该是遭遇灵异小说内的才有的鬼打墙了。顾凡想了想说道。随后为了防止巧合，顾凡扔下一个面包，二人继续往前面走。然而又是半小时，顾凡在前方看到了刚刚留下的面包，顾凡终于才一脸凝重道：不行，真的是鬼打墙，3次了。这样下去，我们虽然不会遭遇危险，可是积分迟早会下来。现在才下午1点多，离明天还有很多时间，那怎么办？顾凡没有回答，看向周围，坐在了原地。苏黎月也跟着顾凡一起坐在原地。苏黎月，只能靠你天赋试试了，你能不能在方圆1公里内找到源头，以及找到不对劲？顾凡看了一下聊天频道，都没有任何玩家说出这种异常来，这说明鬼打墙只有自己和苏黎月遇到，也不知道是不是有什么鬼在针对自己，是不是和镜子一样的灵体鬼？不对劲，顾凡。闭上眼的苏黎月一脸难看道：我好像察觉不到周围任何生物，只察觉到你在我身边，就好像……苏黎月绞尽脑汁说出自己的想法，就好像我平时睁开眼能够看到很多东西，现在就像近视了一样，只能看清你。顾凡这才感觉到不对劲，脸上变得难看起来。平时苏黎月的天赋可是无敌的，又能探查，又可以转移伤害、转移目标，妥妥的 S 级中都算强大的天赋。可是现在居然什么异常都没有察觉到。顾凡沉默片刻，不知道该怎么回。顾凡，怎么办？我不会一直困在这吧？苏黎月有些慌乱。你想想，如果是寻常玩家碰到这，难不成只能逗留在这里吗？既然我们无法对付这次的鬼，那不如就想办法智取。越强大越有弱点，就如同先前的多手鬼，他只会待在一个岔路的角落，不会移动，等有玩家靠近才会攻击玩家。一旦没有对抗能力的玩家发现了多手鬼，最好的办法就是不靠近，离开。镜子鬼同理，只有靠近了镜子才会被攻击，不靠近镜子就不会被攻击。既然如此，这个鬼打墙也应该有弱点才对。我们倒着走，不要前进了。顾凡想了想，因为一开始进入这条路是来到了一个岔路口，两人选择了岔路口的右边，才遇到这种怪事。只要倒着走，应该问题就不大。二人连忙转身朝着回去的方向。然而又是熟悉的2个大石头，地面上依旧有个面包。二人再次回到原点。顾凡，第4次了。顾凡打开排行榜，虽然第2名和自己还差得比较远，但是到了晚上，如果自己的积分负增长的话，迟早会被超越。这怪东西不适合顾凡和苏黎月，反而适合比较弱的玩家。要是有玩家困在这，没有遇到危险，并且已经完成了杀死1只鬼怪的任务，公寓排名也不是最后1名，时间到了就能够离开，那么他巴不得待在原地呢。又是20分钟过去，顾凡，我们怎么办？难不成就困在这里了？苏黎月眼里有些焦急，这段道路就好像不存在一样，又或者说折叠到了一起，前后折叠，整个空间被扭曲了一样，里面的人出不去，外面的人不知道能不能进来。不过既然能够走进这条路，那走进来应该问题不大。顾凡道，若是没有办法离开，或许只能待在这了。然而苏黎月却有不同的想法。顾凡，你说有没有可能咱们其实是回到原地了？什么？我们现在不就回到了原地吗？顾凡看向苏黎月，这小妮子一向思维跳脱又抽象，说不准真的有什么好办法。不是，顾凡，是这样的，我们如果在一般的情况回到原地需要什么操作？我想应该是前进和后退吧。苏黎月分析道。顾凡点头，你说的不错。所以根据我的猜想，既然只有前进一段距离，后退一段距离才能回到原地，有没有一种可能，
我们刚刚在往前的时候，后半段有一段距离被鬼怪混淆了视觉和感官，然后就莫名的退后了，只是我们没有感觉。苏丽月脑洞大开道：所以你的意思是？顾凡眼神发亮，他的脑袋开始发痒了，说不定苏丽月这个办法能够有用，所以我们只需要找到那个节点，然后进行反方向操作尝试，不论是后退还是前进，都不能够一直后退，一直前进。顾凡听懂了，连忙拍了拍苏丽月的头，真棒，这个办法可以一试，总比一直待在这好。于是顾凡开始制定计划，首先算出来往前走，回到原点一共有多少步。做好这一切后，又是半个小时，计算出来回到原点大概需要4000多步，大概3公里的路程，跑起来的话只需要20分钟不到。然后这4500多步，顾凡需要寻找被混淆的一个点，而这个点大概率就是路程的一半。很简单，如果真的按照苏丽月的逻辑，走一步后退一步才能回到原点，走2000步退2000步才能回到原地。现在既然是在鬼打墙的路上，极有可能是后半段的路被灵异事件给影响到了，不然两人实在找不到任何转机。要知道，就连苏丽月发动天赋都找不到异常。先尝试走2000步。想到这，顾凡、苏丽月很快行动，数到了2000步后，大约是一半的距离。我们现在可以后退了，苏丽月喊道。两人然后再次往回走2000步，而走完之后，地面没有面包，一旁也没有坐标柱的大石头。两人真的走出来了，没有靠天赋，而是思考。顾凡，我们出来了！苏丽月兴奋地喊道。前方有3只昌鬼晃晃悠悠地从雾中出现，顾凡看到后颇有一点亲切感，这说明真的走出来了。3只昌鬼的速度和气息都很微弱，如今顾凡鬼气足足有8点，他很快来到昌鬼的跟前，将自身的鬼气凝聚在手上。这是顾凡先前一个上午掌握的能力，凝聚鬼气，虽然只有8点，很微弱，可是却非常好用。将8点鬼气凝聚在手上，一拳的威力和8点鬼气的武器造成的一模一样。不同的是，这8点鬼气是永久的，而8点武器则是现实的。所以有句话怎么说，靠人靠物都不如靠自己。恐怕现在的所有玩家中，只有顾凡掌握了这点能力。虽然苏丽月和一部分玩家拥有一点鬼气，可是毕竟太稀少了，除了强身健体之外，不可运用自如。超过5点之后，就可以像顾凡一样能够凝聚在4只。随即几只昌鬼怒吼地冲了过来，顾凡一拳打向一只昌鬼，或许是因为对方的鬼气不如，一下子就被顾凡打倒在地。事到如今，不靠武器也可以对付你们这群小喽啰。顾凡笑了笑道。顾凡，你真帅。一旁的苏丽月情绪价值给得很足，立马大声喊道。就这样，顾凡的积分开始重新增长，并且获得了300枚鬼币。现在是下午4、5点，还可以干10来个小时，等到回去，说不定2人的鬼币数量可以破5000以上。积分的话，争取拿到100点，远远将自己的宿舍排名和公寓排名弄到第1。与此同时，不只是顾苏2人，还有2名玩家也经历了那条路。端木天和一个身材消瘦却高挑的女子正在小路上走着。女子虽然身材平平无奇，颇有点小河才露尖尖角的感觉，但是面容却非常精致美艳。而她正是端木天的女舍友，名叶雪幽，是个普通人，没有掌握任何天赋。端木哥，前面怎么有个面包？叶雪幽指了指前面，好奇地问道。端木天一愣，好奇看了一下，一眼认出来这面包正是鬼币商店售卖的。奇怪，不管他，我们继续走我们的，争取宿舍排行榜拿个前5名。现在我们603宿舍才第6名，有些落后了。端木天自认为自己的天赋肯定是数1数2的，结果积分反而只在第6。要知道，他先前还解决了一个积分时的鬼怪，只是2人越走越不对劲。叶雪幽率先反应过来，看到前面的面包，不对劲，为什么又有个面包？叶雪幽一脸难看道。难不成这条路会一直刷新面包吗？端木天摸了摸下巴思考道。只是很快就反应过来，记了一下周围的地形，然后在地面上放了一个饼干。走，端木天道。2人心里都有了一种可怕的想法。不出所料，半个小时后，2人又回到了原点。用你的天赋吧，端木哥，你的眼睛可以看到平常人看不到的。端木天嘴角抽搐。不是，你把我当狗了？叶雪幽才反应过来，好像有点说错了。很快，端木天眼里散发红光，继续和叶雪幽小跑，跑了1、2公里，他的确看到了和刚刚不一样的景象。刚刚的路况和现在的道路完全不一样，想必这才是正确的道路。顾苏2人花了2、3个小时才解决的鬼打墙，而端木天的天赋刚好克制。走吧，找到路了，向前吧。端木天说道。哦，好。叶雪幽听闻，连忙倒着走。端木天看到后，转过头看着叶雪幽一脸茫然的样子，一步一步地倒着回去。怎么会这样？端木天思绪万千。端木哥，你怎么不走啊？叶雪幽好奇问道。你为什么要倒着走？端木天好奇问道。叶雪幽此时的视角是自己朝着前方走了好几步，端木天依旧留在原地，一脸震惊地看着自己。我没有倒着走啊，我不是一直往前走吗？叶雪幽不理解问道。端木天很快就理解了为什么。他的智商本就不低，穿越前是一名北清大学的研究生，而叶雪幽则是他的师妹。
我倒是明白为什么了，你走回来。端木天喊道。叶雪幽点了点头，连忙走了回来，握紧我的手。啊这……叶雪幽脸有些红，虽然端木天长得很帅，也是自己的师兄，但是现在是不是太快了？才熟悉没几天也……你脸红的泡泡茶壶，你没有我的眼睛怎么找对方向？别多想了。端木天可没有顾凡的好脾气，连忙呵斥道。叶雪幽这才尴尬的谦上，两人关系也只是普通的朋友，最起码端木天目前还没有这个想法。两人牵手后，你往后走，我往前走，不要搞错了。你说什么？你往前走，我往后走，这怎么走？叶雪幽震惊地看着端木天，我懒得和你解释，听我的就对了。无奈，叶雪幽只能尝试往后走一步，然后茫然地看着端木天。端木天也往前走了一步，在端木天的视角内，两人依旧肩并肩，手牵着手走对了方向。但是和叶雪幽不一样，他的视角是自己往后走了一步，而端木天则是往前走，两人的手臂紧紧握着。继续，又走了第二步。这次在叶雪幽视角内，端木天往前又走了一步，自己则是后退了一步，两人的手臂依旧握在一起，撕扯着叶雪幽的胳膊。在端木天视角内，一旁的此时的叶雪幽捂着胳膊，弯下腰，一副痛苦的模样。你没事吧？端木哥，你扯着我的胳膊，让我难受。继续，这才是对的路，不要走错了。端木天大概知道此时叶雪幽的视角是什么，无非是两人方向相反，叶雪幽的胳膊被扯得生疼，但是其实这就是正确的方向，只是叶雪幽不知道罢了。又或者说他已经被灵异影响了脑子。啊，疼！又走了好几步，在叶雪幽惊恐的目光中，自己依旧和端木天拉开了很远的距离，而两人的手依旧牵在一起。叶雪幽发现自己的手怪异的变长，足足有10多米，就如同海贼王里的路飞吃了橡胶果实一样。啊，别扯了啊！端木天真是难受无比，一旁的叶雪幽不断春叫，不知道的人还以为端木天对叶雪幽做了什么。别狗叫了，你没发现异常吗？按照你的视角，你手臂被拉那么长，还没有断，想走出去只有这个办法。端木天安慰道。很快，30分钟后，在叶雪幽的视角内，自己的手臂被拉得不知道多长。终于，一旁的场景出现异常，自己重新回到了端木天的身边，而自己的左手此时还好好的，根本没够被拉个几百米、上千米这么长。这应该就是破解鬼打墙的办法。端木天捂了捂有些失明的眼睛，我应该和你一起退后一段距离的，不过无所谓，这情报晚一点再发到群里。与此同时，顾凡这边已经累积了好多鬼币和积分了。他打开聊天频道，发现不只是自己，其他玩家也或多或少遭遇了鬼打墙，并且鬼打墙的道路不止一条。总而言之，这貌似也是部分玩家必将经历的灵异事件。苏丽月刚想发送教程，却被顾凡阻止。等等，怎么了？先别急，等过半小时再发到10086和10087的小群里。刚被困和被困半小时之后的心理是不一样的，晚点发也好拉拢人心。苏丽月睁大眼睛，我去，居然还有这个说法。就这样，半个小时之后，顾凡发了发教程，先确定一个位置，往前走，一共需要走多少步？为了精确，每一步间隔要差不多相同。随后记录走过的步数，回到原点后再走一半的步数，到了一半开始往反方向走，往回走一半，这样就可以摆脱鬼打墙。顾凡这个方法发出来后，端木天那边嘴角抽了一下，他也是这个想法，拉拢人心，顺便装个杯。没想到却被顾凡抢先发了出去。不过无所谓，按照人脉以及实力，的确是顾凡和苏丽月那边更强。时间很快就来到了晚上，夜幕降临，月光透过薄薄的雾洒在顾凡和苏丽月的身上。不少玩家已经摆脱了鬼打墙，但是仍然有一部分玩家哪怕知道教程也不选择出去。原因很简单，在鬼打墙内不会遇到鬼，也不会遭遇其他玩家，要么都是一个人，要么都是组队的几个人遭遇，是个天然的庇护所。所以有一部分的闲鱼玩家选择待在原地，不愿意靠着攻略离开。此时不仅是聊天频道，10086和10087的小群也是如此，有人讨论着要不要不离开，继续待在原地，到了第二天早上就可以传送回到宿舍了。根据龚玉长的说法，也就只有一天会待在这个鬼地方罢了。10086、10087小群，各位在鬼打墙里打转的玩家，要不要不走了？反正出去了也会遭到危机。我已经完成目标了，10087公寓也是倒数第3，暂时摆脱了危机。是啊，咱们的王甜甜大佬、林小涛大佬和陈凯大佬他们碰上了，基本上咱们公寓的积分都是王甜甜和林小涛二人搞到手的。林小涛是王甜甜的舍友，也是那个拥有触摸鬼怪就可以压制鬼怪的能力。王甜甜则是木头鬼怪，相当于123木头人，看到鬼怪就可以发动能力让他站立不动。两人的能力都是压制鬼怪，配合着陈凯恢复抗伤，的确是一股不小的战力。我已经摆烂了，不想出去了，反正也没危险。我也是，就这样睡第二天传送离开吧，我累了。王甜甜，诸位不要懈怠，我们公寓还是倒数第3名，按照顾凡老大的教程走出去，而且谁也不知道待在里面会不会遭遇危险。我也是这样想的，待在里面固然暂时没危险，可是这毕竟是一种可怕灵异手段，鬼知道一直待在里面会发生什么事情。那咋了？我已经累了，我不想出去。苏丽月看到后皱着眉头，这人怎么能这样，一直待在里面，
王甜甜他们不愁死了？不管他们，我反正觉得一直待在里面没好事，停下来休息一会吧。还有几个小时就可以到早上离开了。顾凡耸了耸胳膊，他已经累了，体力值来到了30多点，再不休息就会猝死。苏丽月若有所思地看着顾凡坐在地上，此时顾凡很明显需要休息休息。我听你的。对了，顾凡，现在天色不早了，咱也累了，你要不要枕在我膝盖上休息一会？苏丽月红着脸邀请道。也不知道她这个社恐的小女孩说出这句话的时候究竟有多么紧张。你说什么？顾凡惊讶道。这不是看你累了吗？荒郊野岭的，咱们也没有带被子出来，所以才想着要不要让你好好休息，毕竟一下午都是你在用拳头在捶怪，现在我体力值还比你高一些。苏丽月说完，内心很紧张，她想拉近两人的关系，不知道用这个办法行不行得通。两人对视，苏丽月下意识想低头，却被顾凡扶住脑袋。可以，让我休息一会吧，休息2-3个小时后继续攒积分，有什么异常叫醒我就行。顾凡说道。很快，苏丽月也蹲坐在地上屈膝。上来吧，顾凡。顾凡点点头，然后按照苏丽月的要求，用头枕在了苏丽月那白嫩的膝盖上。虽然顾凡也不知道苏丽月为什么会这么做，平时的苏丽月就挺抽象，也挺莫名其妙的，而且时不时还用一副说不清的目光看着自己。苏丽月究竟对自己有什么样的感情呢？这也才认识几天。顾凡叹了口气，枕在了苏丽月膝盖上，闭上眼睛休息。一股幽香的气息来到鼻腔内，顾凡突然想到搞抽象的短视频内有几个段子：体测长跑的时候跟着女同学身后，或者在体测靠近座位体前驱女学生脱鞋之后，来一波史诗级顶级过肺。评论区全是那很有生活的人无法那么详细形容没有经历过的事之类的嘲讽话语。他摇摇头，不再想那么多，然后开始过肺。啊不对，